过单纯的计算机教育。希望泰克成为一所世界第一的大学，我们的所有学员选择率只有10%左右，是越来越低的。其实 Big Tiger 里面的 Tiger 是一个老虎，象征了一种温顺的感觉，而这个 Big 实际上是一个数字的概念，就是一种在这种新时代的 technology 中一种的组合吧，所以我们就把它组合在一起成了 Big Tiger 的名字，知识很重要，但是知识的问题并不让你背诵，而是让你去解决实际问题。最简单的家长知道叫计算机101，到底计算机是长什么样的，内存什么，硬盘什么，这些问题呢你知道以后实际上能够很好的帮助你的技术选型啊，包括做一些正确的决定。那第二步我认为最重要的就是一个汉藏实战能力，这也是我们最早设计这个 Big Tiger 的时候，我们讲我们是一个以项目驱动的一个社区，所以我们实际上是把整个问题都拆解成一个实际问题，最后呢帮助大家一步步从头到尾拿代码真正实现它，而不是在脑子里过个概念好像解决了它。You know, when our students really have something sink in and fundamentally make it part of their tool set, something they're going to be able to apply later is after they've gone through a hands-on project. And one of the things we now offer through BitTiger are these micro projects. And it's really what the student groups have focused on quite a bit. They'll get together, work together on a project, and by the time they've gone through that micro project, they haven't just memorized the answer, they've really fundamentally learned it and they'll be able to apply it to new situations. Google 让了一个我们整个学习方法的改变，传统的互联网教育，他们遇到了大的问题是很多学生他们不结束哪个课程。就是因为如果你没有什么同学帮助你所往这个课程，你会觉得哦，没有什么原因，为什么会一直感兴趣，对这个话题感兴趣。With our BitTiger X study groups, of which in just a few short months there's over 100 now around the world at both university campuses and other local regions, is that when people are in a study group, you just kind of naturally push each other and support each other when you're stuck. And that kind of the inverse is happening, that instead of 90% dropping out, 90% are completing their course materials and coming back for more. 在美国的教育，比如说我们像斯坦福啊，像这个 CMU 啊，他们真的是非常讲这种创新精神，讲这种 problem solver 这种解决问题的能力。但是呢，我又觉得我们中国人这种传统的吃苦耐劳，然后苦读课本，板凳干坐十年冷的这种感觉，其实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这样才能让我们把一个单点上进行突破，所以说结合我们这种能力、这种创新，再加上这种单点上的一种专注能力，我觉得是非常能够融合起来的。I want to keep adding more and more services that you would get at a university, whether that be kind of like career services of us partnering with companies to help, you know, qualified students get matched for internships or jobs, whether that be setting up eventually some in-person locations to make our study groups even more effective. I'm hoping we can also appeal in the future to people that have been out working 3 to 5 years and they want to either change careers or upgrade to a more senior level from junior engineer to senior engineer. And they can come back, take a very quick, efficient course that just teaches them what they need, gives them hands-on experience, and, you know, doesn't waste their time. Thank you, RedCube, for inviting us to the Entrepreneur Show. Hello, 大家好。刚才给大家放了一个介绍宣传片，两三分钟，然后跟大家介绍一下 Big Tiger 的一些最基本的情况。然后我们现在我看一下到了多少人了，现在是来了12个同学。行，那我们就不等其他的同学了，因为现在已经过了3-4分钟了。然后我现在把 Slack 打开。好。先跟大家说一下我们泰格，这门 CS 601这门课程。首先就是这个我们，先说一下 CS Offer 这个课程的这个背景吧。其实泰格是从2015年年末成立，然后当时成立的时候是零零星星的做了一些同学的申请，那个当时就是类似于像中介的那样，然后帮助你申请，然后帮助你跟你一起写材料，所以。当时只做零零星星的 case， 然后在去年年末，也就是2016年的申请季，当时是大规模搞了一批，就是帮助了一些同学通过做项目的这种方式去申请，然后但是现在这种业务被砍掉了，然后只剩下目前的这样一门课程，
所以说这门课程大家也看到，就是可能在早期咨询的时候，当然不是咨询的我，是咨询的另外一个 Chloe， 或者是一个叫一帆的，可能在咨询他们的时候，可能也得知这门课程是没有一个一对一辅导的，这个课程就是一个，就真正的就是一门 course， 而并不是像中介那样的话，就是会有，真的会到申请季会帮你申请或者是什么的，虽然但是我们是这个样子，在设计这门课程，正因为不会有一对一的这种申请，所以我们才需要把更多的这种干货或者说经验总结成课程的这种知识，然后变成课程，然后launch出来，然后给大家分享出来。所以说，我觉得这个就没有一对一辅导，其实也是更有助于课程，从课程本身而言，大家是能够学到这种更多的干货的，我觉得。所以说，就是说如果大家以后，就比如说如果有人单独过来这个在群，不对，单独过来找我或者找 Catherine 问一些特别 specific 的申请的问题，比如说你看我 GRE 310分，我托福90分，我能不能申，像这种问题我们就没有办法回答，因为这个的确是不存在这样的一个一对一辅导的东西的，所以说也是感谢大家的这个谅解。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先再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 BTiger 的一个情况。 BTiger 我们自身的定位是来自硅谷的终身学习平台，大家在百度里是可以搜到我们 BTiger 的很多新闻的，网易新闻啊，然后啊新浪啊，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这种国内比较知名的媒体都已经在报道我们，然后这个是我们的 CEO 冯沁元，然后他的一个理念就是要做成，刚才在视频里也看到，做成世界最牛的 CS 教育。然后他也是喜欢，和特别就是喜欢那种一直往上冲，然后在保证质量和保证这个声誉的情况下，把这个东西做大做强。所以说我们现在 BTiger 也是在不断的邀请，硅谷最牛的人，比如说一些公司的 CEO 或者是 CTO， 然后邀请到我们来做这些免费的技术秀或者是直播，知识点的这种小直播，大家可以关注右下角这个泰格的公账号，直播基本上是每个月都会有十几二十场的，所以说大家除了课程之外，如果有兴趣的话，是可以听那个直播的，然后，对，接下来就是我们 BTiger 的一个历史吧。2015年年末成立，然后分四个季度来看的话，在第一季度我们完成了种子轮投资，然后在 Q1 就是第一个季度的时候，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是破万，然后阅读量文章阅读量累计也是过100万，然后还举办了第一次的一个 Hackathon， 就是一个短短几天内一天到三天不等的这样的一个编程比赛。然后在第二季度的时候，我们做了100场的技术秀，然后累计观看数也是超过10万。然后在我们 CEO 冯沁元是录制了100期的《硅谷之路》（The Path of Silicon Valley Engineer）， 然后这个的累计观看量也是超过了100万。然后在我们在 Q2 的时候正式的 launch 了我们的第一门 CS 相关的课程。然后在第三个季度，我们实现了收支平衡。也就是说，收入等于成本，这样的话就平衡了。在前两个季度都是不赚钱的，就是，然后，我们搬入了新的 office， 在 Santa Clara， 也就是硅谷的那个，这 Santa Clara 就是在硅谷嘛。然后，是从2016年7-8月份那个时候搬入这个 office 至今。然后由于现在这个 office 有点小，导致因为人越来越多，我们要搬入新的 office， 也在 Santa Clara， 是在5月份就要搬了。然后接下来是我们在 Q3 的时候，第三季度的时候 launch 的第一门 data science 课程。然后在第四季度的时候，我们举办了第一次与神州专车举办了一次无人车的这样的一个比赛，有全球360支的队伍参与，然后为期几个月吧，然后最终也是给得奖的队伍发了好几千还是好几万，我记不住了，到的奖金。然后在我们还实现了就是员工数目的增长，从最原始的4个创始人到现在的25个员工，然后我们也就成为了北美最大的这个在终身学习的这种平台和社区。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目前达到了一个成就，我们开设的课程已经超过100门，学生已经超过了20000人，然后我们的 mastery program 也就是5系列的课程，大家可以在泰格官网上看到，我们的就业率是能够超过90%的。然后这在这90%的就业成功就业的学员中，他们的 offer 分别都是来自硅谷最知名的大公司 Google、 Facebook、 LinkedIn、 Apple 等等这些公司。
所以说可以说我们的 Mastery Program 是我们最黄金也是最核心的 主推课程，是非常非常就是接地气并且能够切实提高你的背景的。然后这是 BitTiger 目前开设的课程的六个 track， 嗯，就是当然我们这个申请这门课程因为都是针对申请的嘛，所以它不属于任何的一个大类，因为申请的大家可以看到在宣传的时候是有四个小项目对吧，四个小项目其实是 covered 了 big data， covered 了一个 full stack， 还 covered 了一个 machine learning， 还 covered 了一个啥来着，哦对 LS， 对，嗯，然后对，然后所以说就是我们因为这个是我们这个六方面是我们的强项嘛，就比如说 UI UX 这个虽然不在这门课程的项目中，但是我们也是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听过北美这边如果是 UI UX 这边的话可能就是一个叫余杭的人，大家就叫他杭姐，英文名叫 Spell， 然后他是非常就是权威的，然后以及也是讲解非常清楚的 UI UX 老师。那我们 BitTiger 也是汇集了全都是这种非常优秀非常 top 的老师在这边进行这种在线的教学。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这门课程。我们这门课程是 CS Offer 留学申请背景提升训练营。这个是一个 schedule， 就是一个课程。我们这个时间是有调整的，跟最开始的时候原始的计划是有部分的课程是在九月份十月份开，但是现在也都是调整到了四月份三四月份这样的一个阶段，这个其实是有原因的，之所以这样做也是从为了课程的连，这第一是课程的连贯性考虑，第二是考虑到其实申请季人人都很忙嘛，所以那个时候如果再告诉大家怎么去做一些事情的话其实是容易非常容易焦头烂额的，所以说就想提前利用现在春季这样的一个时间点，这样大家都可能不是特别忙的时候，我们就把这个课程的这些东西全都干货全都告诉大家，是不是？然后这样的话，大家可以有未来的时间就都可以去根据你所知道的、所了解到的东西去提前去做这种准备。就是跟传我特别推崇的是，就是包括我之前带学生也是，我那么说，其实文书虽然是申请季才是真正去 submit， 但是其实这个的文书的书写是从应该是从现在开始的。所以说要不然都推到申请季做的话真的会死，所以就是特别建议大家去做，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你看 class 11是放到了四月末做对吧。好，今天的课程的话就是对，差点忘了说了一个东西，在这一门课 class 11这一门课，也就是 San Francisco 美西时间四月28号北京时间四月29号这一门课程是 meeting 的形式，不是 webinar 的形式。 meeting 的形式的意思就是所有人都是可以发言的，就是通过语音的形式跟我直接的交流，我们到时候会开这种权限给大家。然后这个是为了，因为这个其实文书的书写是特别，就即便是我告诉大家怎么写怎么写，大家还是一肚子问题，这个是我能预见到的。所以说现在大家这个是 webinar 的形式吧，不能说话，就是最多是在 Q&A 打问题给我，然后我能看到，但是不能语音直接这样交流的嘛。所以说到时候 class 11会打开这个权限，但是 class 11是没有视频的，所以说是特别建议大家珍惜这样的一个 class 11的一个机会。我感觉我的文书写作的这个功底是非常非常深厚的，包括这个文书应该怎么写，应该怎么谋篇布局啊，然后应该有什么注意事项都在我的脑子里装着。所以说这门课是非常非常，因为其实人看一张脸申请看一看就看文书嘛，也不能说只有看文书啊，就是那个我的意思文书是你的脸，其他东西是辅助。所以我就觉得文书如果是真的写得好的话是特别有助于你逆袭的，比如说你 GPA 如果特别低或者托福GRE没考出来是吧，那文书的作用就一下子就上去了。所以说特别建议大家珍惜 class 11这样的一个机会，到时候可以直接跟我去就是语音这种去讨论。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最核心的也就是四个 project， 一共是八节课，分别是 class 3到 class 10。这个我一个人备课可能也备不过来对不对，这么多内容要上。所以说我们是找了四个来自硅谷的大公司的这个data scientist 或者是 software engineer， 他们都是非常有这个能力的人。所以就是他们的课程也都是经过我们的就是试讲以及去走过全部的流程的，所以说这个质量是非常硬的。这种就绝对不是那种大家传统意义上的学生信息管理系统那种小不点玩具项目对吧，我们这种项目都是使用的硅谷比较前沿的这种技术，是然后放到这门课程中。所以说特别建议大家提前做好一些准备，在之前的日语资料中是每个人有一个选择是 Java Python 和 JavaScript。
那么其实并不是说你的预习资料就是说你该做的准备就是那一门预习资料而已。其实作为一个码农而言，它是要做很多方面的这种准备的嘛。所以说编程语言上也好，技术框架也好，对不对？所以说建议大家也是主动的去配合这门课程的这种要求，多去碰一些技术，提前让自己找到编程的感觉。好，那这一页我们就过一下，过了，然后我们就是来正式开始今天的课程。首先介绍一下我自己，我是毕业于 CMU Carnegie Mellon University 的，然后在校期间也是怎么说呢，因为我是学生的时候，我就一直在兼职做在做一些就是类似于留学这种导师这种角色，导致做得非常成功。导致现在我虽然不再就是去兼职做这样一件事情了，也就有很多人会慕名过来找我，就是找我的，就是直接说我就要找你带，但可惜我已经不带了，不做这种兼职了。所以做的是非常成功的，就是我带的学生大家在写的这几下做过去哈佛、耶鲁、斯坦福，就是都是基本上我带的学生大部分只要你能好好的配合我的一些想法的话，都是能做到不错的录取的。包括今天的 guest speaker 其实也是，所以他本身背景也是很优秀的，然后现在也是刚刚收到了 CMU 录取，然后我们也就成为了校友，对，这样挺好的。然后我个人的工作经历的话，我之前是在 Visa 和 PLC 做过。Visa 的话是就是说怎么说，就是那个信用卡右下角那个 Visa， 然后 PLC 是普华永道。然后我当时在这个边是做，因为我学本专业，就我本专业其实是学就是 CS 下的一个分支的，就虽然不是 computer science， 但是其实是严重的依赖于 computer science， 具体我就不说了。但是我在这边做的话，我觉得做的并不是我想喜欢的，就是我就感觉自己还是更喜欢教育，所以我最终选择加入这个 BTiger， 然后感觉自己的价值一下子就得到了体现，因为我感觉自己实在是非常喜欢，并且也比较擅长做教育这种经验上的总结。对，这个是关于我。然后给大家看一下 CMU， 这幅图片就是 CMU 的全部的教学楼都在这张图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就是从这个地方开始嘛，然后一直到这个地方，就是这一个圈，大家可以看最远处是那个操场嘛，这个就是我生活了两年的地方之前。反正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匹兹堡这个地方吧，反正就是你看哪有什么楼啊，对吧？反正美国就是这种样子，就是一般的城市的话能超过四五层楼就已经算是摩天大厦了。你看这么放眼望去都没什么楼，反正就是因为其实是有楼的，但都非常矮，都就一两层，所以其实就是个村儿，匹村就是这么来的。然后比如说安娜堡其实也是个村儿，所以就安村就这个样子。反正就是美国的一个情况。然后大家可以看到CMU 其实是比较，就从严格意义上来说，它并不是说那种多好看多华丽的那种校园，它也并不是特别大。反正就是这个黑色的这个楼是比尔盖茨投资的那个 Gates 楼。然后如果是去 CMU 的话，都一定是知道这个是 CMU 最核心的楼，是因为 CS Department 就在这个楼里。然后对，这个是这个，然后这个是一个 CMU 的，在 CMU 的草坪中，就是大家站了一个这样的一个队列，这是网上非常经典的一个图片。然后 CMU 其实是在我心中是宇宙中最适合学习 CS 的地方，因为它有几乎300门计算机相关的课程。我给大家列了一个列表，大家可以看一下。你看，这个就是 CMU 全部的 CS 相关的课程。地球上任何一个学校都不可能开启将近300门的CS 课程。所以说如果是，就不是说因为我毕业于 CMU 而所以我这么夸 CMU， 是 CMU 的确是有这么强的这种课程实力以及优秀的教学资源。就从老师的数目上来说， CMU 虽然说就是有四大神校，大家可能知道排名并列第一的是包括 MIT、 CMU、 UCB 和 Stanford， 这四个学校其实是 CS 专排是四个并列第一，但其实 CMU 的CS 相关的师资的数目是等于其他三所神校的 CS 的老师的数目的总和的。所以说真的就是撑起来整个 CS 的教育界的这种感觉。所以就是大家 CMU 这个一定要去尝试。当年 CMU 我就申了一个项目，我是觉得有点可惜的，虽然我这个项目也不错，但是我是觉得还是说就是一定要多多尝试，因为 CMU 是可以多申的。我们的 guest speaker 也是在我的鼓吹下申了多个的 CMU 的项目，然后中了两个吧，好像是，对，一会儿他会跟大家做一个详细的分享。
然后这个就是说，所以说大家有机会的话一定要去申 CMU 的，有的多一点的项目。 CMU 的项目是五花八门，非常非常的多，大概有二三十个跟 CS 相关的 degree 和 program， 所以说一定要去尝试的。我们再回到这个 slide 上。哎，怎么是这样的视角？ OK， 行。然后我们看一下，如果是做码农的话，你的 future career 是什么？我觉得这个大家应该也一定不陌生。在这刚才是先看一下地点，不好意思。这个是宇宙中心，我认为是我心中的宇宙中心。任何一个做 CS 的人可能都知道，硅谷就是那个你应该去奔的地方，也就是我们现在 BigTiger 所在地的城市，就是 Santa Clara， 就是位于硅谷嘛。然后大家看一下，这个是旧金山湾区。San Francisco 呢是在这个尖儿这个地方。哎，鼠标哪去了？稍等，重来一下。San Francisco 是在这个下面这个眼儿这个尖儿这个地方。然后所以说这一块蓝色的这个区域是 Bay， 就是 San Francisco Bay。然后这个 Bay 周边的全叫Bay Area， 就是叫湾区。然后而硅谷呢是写的下面这一块区域啊，下面这一块区域啊，版权是归这个图片这个什么什么所有啊，我忘加了那个引用了。然后所以说但是虽然怎么说呢，就是 Bay Area 和 San Francisco， Bay Area 和 Silicon Valley 其实不是一个地理上的同一个概念，但由于非常非常的相近，所以一说湾区在好多情况下就近似于等于硅谷了。然后这个是硅谷的公司，大家可以看到主要是集中在南湾嘛，就是说大家看这根桥，这一根最上面这根桥是这个左边这个图片里的这边这个桥，然后下面这根桥和这个被挡住了这个看不见的桥是这个左边这个图的这根桥和这根桥，所以说主要你看公司主要都是集中在下半区域，也就是图片中橘黄色的区域，对不对？所以说就硅谷的公司，刚才我还跟同事在那聊，说想跟大家分享一个数字，硅谷究竟有多少家 tech firm， 就是科技公司。然后我刚才是在网上查了一下，只查到一个非常不完整的数字，我们都不相信硅谷只有这么多公司。我刚才是在 LinkedIn 上查硅谷多少的公司，结果只查到了1677家，结果我的同事说不可能只有这么少。在我们心中硅谷应该至少我们感觉是几千是挡不住吧，能不能到1-2万这个不好说，但是几千的公司是至少是有的，我们觉得。对，所以说这个地方，而且就是全都是集中了世界各大知名公司的顶级的世界的科技公司的这个 headquarter， 就是总部都是在这个地方的。就比如说苹果的总部、谷歌的总部、 Facebook 的总部全都是在这个地方。我经常去，现在新苹果的那个总部经常旁边有个大华，呵呵，我经常去那吃饭。反正就我的意思就是这个地方是大家就是应该，既然作为申请一个 CS degree 的话，那这个就是你心中的一个 dream career 的一个地方，就是来这个地方。地球上再也没有任何一个地区能够汇集如此多的科技公司和如此多的优秀的科技人才，这个地方是会而且硅谷的文化是非常的，就是非常的精英式的那种感觉的，就是汇集的全部都是精英那种感觉。所以说大家是一定要把这个硅谷这两个字牢牢的印在脑子里，这个就是大家的将来的目标。对，这个是 BigTiger 之前做的一个 History of Silicon Valley， 我在这里就不播了。反正是插在这个地方，然后大家可以课后去看。是我记得可能是 Mike 和 Steve 是我们两个 co-founder 美国人做的这样的一个分享。对，我感觉放在这儿大家之后再看就行。对，然后就是讨论一下究竟是能做什么样的一个职业，那毫无疑问肯定是 software engineer， 对不对？那 software engineer 的话，其实如果按照主流怎么说 software engineer 的主要的这个 role 的话，其实是分以下几种的。第一个叫 full stack engineer， 这个落到中文叫全栈工程师。全栈工程师，然后把后面的最基本的技术要求是列在那儿了。他们并不能画本号哈，也就是说你不是说我会了 JavaScript、Java、Python 我就能做 full stack 了，那肯定不是。我是说这个是最基本的技术要求。full stack 全栈，比如前端呢、后端呢、后端的交货等等，还有服务器这些东西，那都是 full stack 去做的活。然后 front end engineer 呢，可能主要就是前端的东西，对吧？那 JavaScript 是一个最基本的一个技能。然后 iOS developer 或者 Android developer， 他们都是属于 mobile development， 也就是移动开发的这种领域。那么他们用的话也是 Objective-C 和 Swift 以及 Java， 就是 Android 的嘛。所以说，
这个 mobile development 就是移动开发这个领域其实是一个比较专的领域，也就是说比如说你做了 iOS developer， 那你可能之后就不太好再跳出这个圈子，但有的人的确是对 iOS 或者说安卓有这种痴迷的狂热，就是特别享受自己造一个 app， 有一个 app， 然后在 iOS app store 上架什么的，对，然后赚几个小钱，或者甚至如果真的火的话能赚很多钱。但是怎么说呢，就是这个并不是说特别多的人会去选择，因为还是那句话，就是小众领域比较专。然后至于 iOS 为什么要学 Objective-C 和 Swift 两种语言，那这个也是怎么说呢，因为 Objective-C 先出的对吧，然后 Swift 就出来，所以说老牌的这种公司的移动的这种团队 Mobile Team 的话，他们其实都是用了 Objective-C， 尤其是那些比较 Senior 的，就是比较Manager 这种级别的人 Senior的这种人，他们其实是用 Objective-C 用的比这个 Swift 要熟得多的，所以说你要是想跟他们去交流的话，那肯定是说 Objective-C， 这样的话他们会懂，所以说这对 iOS developer 的要求就是两个都要会，对吧？毕竟新的公司新的 project 肯定都是基于 Swift。然后接下来就是 backend engineer， 那这个就主要从事的是比如说 server 端的呀，服务器端的这种 API 啊等等，写一些 API， 然后写一些数据库上的一些东西，对。然后就是 big data engineer， 这个是如今比较火的一个职业，它用的都是big data processing 的这些相关的技术框架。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当然我全用过的人不多哈，我也没有全用过。反正就是怎么说呢，这个就是比较因为大数据或者说 cloud computing 他们其实是比较如今比较火的一个东西嘛，所以说 big data engineer 也是在这种近几年才火起来的一个领域。这个对技术要求的能力比较高，然后要精通的东西也比较多，对。然后这个我们在第一个 project big data 的那个项目中会涉及 Spark 和什么我记不太住了，对。然后反正我们的课程也会先给大家传授比较前沿的这种东西。然后就是 site reliability， 这个就比较有点像怎么说呢，就是保证你网站不会挂，对吧？网站 down 了怎么办，然后你这个就是去维护这个网站的，相当于这个职位其实也是比较怎么说呢，偏重脚本类的这种开发。所以就是大家可以看到是 shell script 还有是 python 这种脚本类语言，那它其实就是在 site reliability 这个领域是比较重视的，对。这个具体的这种职业的这些信息，我们会在第二课会邀请，也是邀请到我一个 CMU 的特别好的朋友，那个当时一起入学，一起上自习，一起熬夜的，然后到时候一起跟大家详细的说一下这个 career， 这里只是一笔带过的这样去提一下。然后就看一下一些 tech firm， 也是帮大家整理一下 BitTiger 曾经做过的一些整理和汇总，然后把它扔在这个地方。然后大家之后课后去看，这每一个都是能点的。这个应该是知乎上的吧，我记得。哦，不是知乎上。OK。不是知乎 ,OK, 无所谓。反正。哎哦，我不小心。不是知乎上，不是哪儿的无所谓，反正就是大家去自己去看一下就行。然后我就来看一下我们的工资，比较关心的工资问题是吧，我从事马龙就能赚多少钱。我们先来看实习，大家肯定来美国之后要找实习对吧，没有实习的项目不是特别多。然后大家看一下这个实习的这个时薪，我当时是在 Visa 实习，所以这个就是我的时薪$37每个小时。那么这个是什么概念呢，也就是说这个对应的月薪是$6500，其实这个是比较低的。大家也看到这个，尤其是这个 Cloudera， 你看看这个实薪这个实在是高的可怕，快是 Visa 的两倍了。反正怎么说呢，大部分人的实薪都是在40到50这样的一个范围，再低也是低不过35的。所以说这个其实是非常可观的一个数字，也就是说实习的话你就能赚上$23,000，总共加起来。所以这个实习是一定要打起精神来去争取的。具体怎么申请实习我们也是在下一节课去跟大家分享，这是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数字。然后还有全职的数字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 K 就是签的意思啊，美国都是3位3位的，所以就是谷歌的看 Mountain View 的这个headquarter 的给的 base， 你看是 115K， 就是115,000。然后还有股票还有 sign on， 然后还有这些，你看这些公司都给的其实比较猛。
然后其实 LinkedIn 是属于那种比较财大气粗的，是如今比较财大气粗啊。大家来了美国之后，可能然后再找实习、再找全职，可能也是两三年后的事情了。这种数值会不会变，我就不清楚了。但这个的确是当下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好，接下来就是有请我们的这个 guest speaker， 我们 guest speaker 叫文艺，嗯，我们也是比较熟了，对，然后他是，来让他自己介绍他自己吧。文艺，你在吗？啊，在在在，能听到我吗？啊，能听到。啊 ，OK， 哦、oh, ，Hello， 大家好，谢谢希望对我之前的一直提到我，然后其实我跟他是比较熟，然后我先来介绍一下自己，我自己是电科大的学生，然后我在本科期间的话是在，这次主要讲的是那个 research and labs， 所以说我主要讲的就是我在本科期间以及我在美国的一段科研的经历。我在本科期间是在电科大做那个，相当于是在实验室里打杂，其实是在我们学校里的 Sun Data Lab 里面做了一年多的时间，然后从一个 intern 做到了一个组长，然后我在去年的暑假是去了美国亚利桑那州立大学 ASU 做了他的 research assistant， 在他的 geometry system lab 中间，然后除此之外我还有两段的那个 internship， 有一个是在那个 Digital China， 就是在神州数码，还有一个是在实验楼，是我目前正在做实习的地方，然后其实也是跟 BitTag 有点像，然后我最近是希望海博，就像希望说的，我其实是拿到了两个 offer CMU 的，一个是software engineering， 一个是把那个 BIC， 就是有跟生物有关还有 除此之外我还拿到了杜克的和 ASU 的 PhD offer， 然后 OK， 然后我们就开始往下看，我们先看一下就是我在电科大的一些那个 research 的情况就像我说的，我是从2015年9月份一直到2019年的12月份，我一直是在学校里面做一个医疗图像处理的工作可能大家要问为什么我要选择医疗图像处理，其实跟我高中时候以及我大学里面的兴趣有点关系。我高中时候一直以为我自己会是当医生，但是阴差阳错我去当了一个码农所以说我就一直很希望能够在大学里面能够继续我自己在医学方面的一些探索，然后所以说我就选择了去那个 medical image processing， 就是医疗图像处理，我们当时处理的是肺部的图像，然后正好也很巧，我的导师，我现在的导师正好也有这么一个项目团队，他就接纳了我，然后我从一开始就是进去就是变成一个真的是个打杂的，就是每天他们就做完一个模块之后给我用来手动去测试，我写一些那个有时候是手动测试，有时候是写一些自动化测试的脚本到后来之后我慢慢可以开始一个人写一些模块，到最后的时候我就是等到我 离开的时候，就是去年的十二月份离开的时候我已经是组长了我想说一下就是为什么是要再强调在国内做 research， 其实很多的时候我就有很多的 benefits， 我这边列出来了，首先应该就是 recommendation letter， 这次的我申请的过程当中我的导师确实是给了我很大很大的帮助，他给我写 recommendation letter， 给我那个选校方面的建议确实要非常感谢我的导师，而且还给你除此之外还可以给你一些 foundation 一些基础，比如说你去美国做 research assistant 的时候你必须要 prove your ability， 你需要去证明一下你自己到底能做些什么，这时候你在本科期间你在学校实验室里面做的一些工作可能就比较有说服力，比如说我可以说我本科期间我读了哪些论文，然后我做了哪些模块，我熟悉哪些的库，这些的话都是很有说服力的东西，比你嘴上吹比如说你自己成绩有多好，对于对方的教授来说是更有信服力的除此之外你也可以跟你学校的实验室里的师兄搞好关系，像我就跟我师兄关系比较好，帮他做了一些比较基础性的工作，他发的 paper 上面也署了我的名字然后我们团队的一些专利我们团队发了一份专利，然后我上面也是有我的名字，所以说这些 benefits 都是非常有用的，对你未来的申请与发展。OK， 然后我们就来讲一下，就是怎么样才能在学校里面找到这样的 research opportunities。OK，next page， 上下一页。然后首先的话就是跟你的老师去 talk。就是你的政课老师，我觉得比如说大家可能不一定是计算机专业，但是可能会上一些计算机专业的课，然后这时候你就可以去跟那些你上课老师去谈一谈，问一下他是否缺人手，他是否在那个实验团队里面需要有一个打杂的人其实也不能算是打杂，就是相当于做一些基础性工作的人
像我们学校，不知道大家学校里情况怎么样，像我们学校里面实验团队还是很欢迎这些本科生进来，然后做一些基础性工作的，因为比较缺人手。在加入了实验团队之后呢，你就需要 prove your ability， 然后就是需要展示你自己的能力，就是你不仅仅在做基础工作的基础上，你首先要把自己的工作做好，在做好自己的工作基础上，去看一下能不能做一些比如说接触到更加核心的内容，比如说去接触到更加核心的开发的工作。这些都是后话，就是首先我们需要做的事情就是与你自己的任课老师去谈，与你这些学校的教授去谈，这些也很重要。而且我想提醒大家的是，就是在这个过程中不要怕走弯路。其实我在大二的时候就已经是进到学校的实验室去了，但是当时我做的那个是偏硬件，然后我自己不太感兴趣。就像我导师说的，你自己不去尝试，你怎么知道你对这个东西感不感兴趣？你只有你自己去那边去跟老师谈了，然后去跟老师去做了一些事情，你才能真正告诉自己说啊，我自己真正对这个领域，对 CS 啊，对计算机这些领域到底感不感兴趣。OK， 那我们看一下，这是我国内的情况，然后主要是要讲的是那个美国的情况。我再补充那个文艺的一个，就其实是作为你一个，比如说你现在大二也好，大三也好，大四也好，或者说工作也好，如果你想去做，开始去做这样一件事情，肯定开始进去避免不了就是打杂。打杂的意思可能就是让你翻一个东西，对吧？或者是让你，就是做一些边边角角的这种工作。不过就这种东西做起来之后，你才知道那儿有什么，对吧？你才能逐渐的找到这样的一种感觉。要不然就因为怎么说呢，通过翻译或者说读这种基本的文献，然后做一个特别简单的这种总结，其实也是一种，就是说怎么说是进入实验室的第一项任务吧。你第一项任务是这个吗？我第一项任务其实跟那个差不多，像我之前说的，我第一项任务其实是一个做一个手动化测试，就是他们写完一个模块，不知道这个东西写的好不好，是否有那些 case， 就是我需要写很多的 case 来去测试它，其实我第一份工作是这样。对，所以就是早，大家不用觉得一进实验室怎么感觉做的跟自己预期的不一样，就是不是那种最真正意义上的科研，所以说早期肯定是这个样子，就这个是我补充的。然后就下一页是吧？下一页。OK， 然后下面要讲的是我在美国的科研，这个是比较重要，因为你在国内的话，那些你做的工作呢，可能不被国外的大学所认可，除非你发一些比较质量比较高的论文。但是你去美国做 summer research 的话呢，国外老师给你带来的帮助其实是很大的，而且你可以真正看到就是在美国的大学里面科研是怎么做的。我是先首先讲一下大概的情况，我是在今年的8月份。到11月份真正做了3个月的 research assistant 在亚利桑那州立大学。可能大家没听说这个大学，但是这个大学虽然说综排很低，但是它的计算机排名是在32位。而且想跟大家说一下，就是如果说大家以后要申请 PhD， 就是申请博士的话，其实看导师比较重要。相对来说你学校的综排就不是那么重要，专排更加重要一点。这当然不是说我自己就是为我自己洗地，说我去了亚利桑那州立大学就感觉这名字不太好，然后大家会来质疑我。其实我并不怕这些大家的质疑，只是想跟大家说，就是真的到了博士阶段导师很重要。然后下面讲一下就是 why this research， 就是为什么我要选择在亚利桑那州立大学。首先一个是那个 topic， 就是我去做的话是做一个脑部的 mesh 结构，就是我脑部的网状结构，其实也是脑部的医疗图像，其实跟肺部的医疗图像有很大的出入，但是他们都是医疗图像。当时那个我的导师，我在美国的导师也是听了我的那个一番 presentation 之后，觉得我可能会在这方面有更多的经验，所以说就把我收了去。还有很重要一点的就是时间的原因。因为大家知道，就是我是今年申，我是去，就相当于是去年开始申请，那这样的话11月份就已经是申请季很忙的时间了，我不可能再继续待在美国，我需要回到国内，然后去学校里面办一些证那个手续，比如说我的在读证明啊，这些东西都需要我回学校来去办，所以说我没有办法去继续往下做了。这也是有关于时间的考虑。还有一个就是我在美国的导师真的也对我非常好，他在我去完之后就跟我说，就是他可以保证我一个 PhD 的 offer， 他就相当于就是说就是他肯定可以给我一个 PhD 的位置，只要我想去。我觉得这是我非常感谢他的地方，这也是那个暑期科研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成果。就是你不仅仅是我们就正好说到这个，我们就来看一下 benefits， 就是说不仅仅可以拿到美国导师的 recommendation letter 推荐信，
而且不仅仅你可以体验一下在美国学校的experience 那些经历，你也可以有可能拿到美国导师的，直接拿到美国导师的 PhD offer。 我觉得这是很关键的一点，你想想看，你在申请期的时候你已经有一个 PhD 的 offer 在手，其实你申请别的学校的时候就不会太慌了。还有更重要的一点，我觉得对我来说很重要，就是是读 PhD 还是读 Master。 这一点在我日常纠结当中是排之前的日常纠结当中是排第一位的，第二位的是每天吃什么，是吧？第一位的就是 PhD or Master。 就是我不知道自己是否是一个适合科研的人。其实本科期间我在美国那个国内实验室里面做的更多的事情，可能更多的像是一个 developer。我没有看太多的论文，我们是遵循其中一篇论文去实现它，而不是在它实现它的基础上去做一些更高的突破。所以说我当时就对此比较很纠结。我导师也是推荐我去美国的学校真正去看一下，所以说我就去了美国，去他们那个 lab 里面去体会了一下真正当 PhD 的感觉，看一下他们每天做了一些什么东西。在有了这些经历之后，然后你会给对自己有个更好的定位。然后像我下面说的，就是和那些师兄师姐就是进行一些聊天的话，你会更加明白就是当那个 PhD 的好处与缺点，这样的话可以你自己的性格更加去你可以更多的对自己的性格进行分析来决定是否适合读 PhD。 关于 PhD 的问题，我觉得海波哥以后会给大家讲更多，就是 PhD 跟 Master 是完全不一样的两个方向。OK， 然后之后交给海波哥给大家讲。那个好，你说一下你的 daily life 吧，就是在 ASU daily life， 就是你做的科研的 daily life， 或者说 daily life 是吧。 OK，其实我的 daily life 是这样子，那个我跟着那个 PhD 哥哥，他的时间比较随意，他一般都是早上10点到，然后晚上可能要到晚上10点，就是说一天12个小时都待在 lab 里面。然后我一般会去的比较早啊，因为毕竟是一个新人，然后不太好意思，我一般会9点到 lab 里面去。亚利桑那那个地方其实是比较热的，所以说早上要早点出门，我一般都是8点出门，然后9点到 lab 里面去。然后到了 lab 之后，我就开始每天的一个早上一般都是读论文，读完论文之后，下午的话等那个 PhD 哥哥来了，然后他会告诉我，就是我会跟他 discuss 一下，就是说好，今天我们要做哪些工作，然后他跟我说好，今天把这些图像给处理完，然后好，下午就开始搬砖，就是在使用 lab 里面他们自己的工具去把那些图像进行一系列的处理。然后每天要处理的图像其实也并不是很多，所以说自己的时间还是有一点的。就当下午4-5点的时候，基本上都是没有活干了，然后我就可以跟那个 PhD 哥哥进行一点 communicate。 基本上他们 PhD 也是很愿意跟你进行交流的，因为他们确实也比较孤单寂寞。然后到了上那你觉得这门科研跟国内的科研相比，它最大的区别在哪里呢？最大的区别其实还是国内的科研更加注重的是一些工程方面的东西，比如说它不会去 push 你去做一些 breakthrough， 在理论方面做一些 breakthrough， 但是在美国很强调这个东西，就是说他更希望的是在一些基础性的地方，比如说是在一些数学方面做一些理论的推理与证明，然后在方面做出更好的效果来。而这种东西是 expect 一个做科研的人，就是学生去完成的，对吧？也就是说国内只是给你一个活，你把这个东西给我做了，而美国这边是给你一个 problem， 相当于但不知道并不知道应该怎么 solve， 或者说有现有的一个东西不知道怎么去提高，而让你去寻求这种突破，这是你的结论，对吧？对，然后其实也跟导师有很大的关系。我们导师就是给他们 PhD 分发的任务就是给你一个这个方面的一个比较小的问题，你要去把它做一个 breakthrough。 你需要在上面做一些，不管你自己用什么方法，你就是得去把它就是在上面把它的正确率啊，或者是其他的指标把它进行提高。在国内的话可能更多的是比如说像我在国内做科研的话，更多的是比如说给我一篇 paper 然后去把它实现，或者是在此基础上去把它做成一个项目，一个工程项目，做成一个产品，然后去是这样。然后我可能我说的可能是有些偏颇，但是我的感觉就是美国的是更偏的是基础方面的基础物理，比如说基础物理、基础数学，在这方面他们的更加看重，他们更看重的是这些理论方面的东西，国内更加偏重一些实践。可能国内的 PhD 可能也不一样，我因为在国内也是说白了也是个打杂的。 OK， 然后 next page 这个刚才是讲了、对
这个没有讲，这个没有讲，没有讲。对，然后就像刚才说的 daily 里面已经 daily life 里面已经讲了，就是我每天做了一些什么。其实很重要的几点我还没有讲，就是为什么我每天要 read papers， 然后其实是为了 keep up， 就是为了跟上团队的进度。团队每周都会有一个 group seminar， 然后那个 seminar 就是每个人都会 PhD 哥哥都会 PhD 哥哥 PhD 也就会上去讲一些他们这周读的论文，都是很高质量的论文，他们会上去讲。但是这个论文就是真的很难，然后像我之前说的更加偏重于基础物理或者是那个理论方面的东西，所以说你如果不之前去看的话你是肯定听不懂的。我一开始的时候就是根本就是听不懂，然后可能过了一个月到一个半月之后就会慢慢慢慢开始上手。然后其实听他们讲的话是非常有帮助的，其实很多时候比如说你看一个东西你根本就可能就卡在那边了，但是有他们给你讲解的话，然后有老师就是有 professor 教授给你点拨的话，其实会好很多。然后反正我的感觉是这个 group seminar 还有我第五点的 journal club， 其实 journal club 跟 group seminar 是两个不同的东西。group seminar 可能更多的是谈论像我们的手头上的工作，但是 journal club 就是实打实的看论文，其实对我的论文的研究论文的研读的话是非常有帮助的。然后除此之外我还上了就是我导师我在美国导师的一门课，就是 graduate level 的 classes， 就是也给研究生上的课啊。那门课真的上的是非常痛苦，因为我之前没有一点点基础，就是他本科是有一个就是提前就是你必须要上了本科那门课才能上那个研究生这门课，但是因为我是临时过去的，我就根本没有时间去上本科那门课，所以说那门研究生的课真的是听的是云里雾里但是我觉得还是能了解一下就是美国他们那些研究生的课上课的方式我觉得在美国研究生上的课的话就相对来说上了课的人就少很多，就是一般来说是十几个人二十个人来上然后除此之外就是上课的形式更加灵活，然后教授与你的互动也会更多可能也是因为上的人都是那个教授的学生，所以说大家都比较熟，问起问题来也是可以问的非常的天马行空，就是不管怎么样都好意思问就算你问再白痴的问题老师也会比较 nice 的给你回答。OK， 除此之外还可以就是相当于是在美国做科研的话还可以让你对美国的 lifestyle 更加熟悉，比如说在美国的一些生活习惯在美国他们比较喜欢吃 brunch 是吧，然后他们基本上一周去一次大华是吧，像我一周去一次大华然后除此之外还有就是晚上他们一般都是 PhD 哥哥都是那个骑车开车回去比较安全一点，我是骑自行车就有点不敢，可能我六点钟七点钟我就是吃个晚饭我就回去了。对那美国安全问题要注意，晚上八九七八点之后不要出门了就这是一样的。然后基本上我还在美国还经常去 gym， 他们那边亚利桑那州立大学有个好就是他的基础设施做的真的非常棒他的那个 gym 非常非常的 nice， 然后导致我这种非常懒的人也天天去，而且还特别便宜。好，这都是后话，然后如果大家有机会去美国的话都会体会到。然后下面其实讲的就是我主要讲的东西，就是 how to apply这个可能对大家来说如果大家还不是在申请期的话可能会没有觉得那么 urgent， 但确实是很重要，大家可以如果有机会的话比如说可以把这个 PPT 放在那边，等到真正比如说哪天你想去申请的时候可以看一下，然后到时候可以再跟 Sean 联系这个 anyway， 然后我们讲下去。然后 important notes 就是基本上如果说你今年是申请的话就是现在 March 的话就必须要把自己的 CV 和 Academic Experience 或者 Research Experience 把它准备好，这个很重要，就是就是教授来看你的就相当于是你跟教授见面的时候第一份给教授看的东西就是你的 CV 和你的那个科研经历，然后这时候 March 就是现在你就必须要把它写完了当在三月跟四月 March and April 的时候你必须就是要去 send email， 就是把那些你的 email 去给 professors 看着着重看这边我们真是 professors， 不要期望你只发一两封邮件就可以讨到好的 professor， 这其实必须要发上百封我当时发了150封我统计了一下当时我的邮箱里面都是我发的邮件，然后继续往下看，就是在五月到六月的时候你就必须要去决定了，因为如果你五月六月份再不决定去哪一所学校的话你的 visa 你的签证会很有问题，然后当你到七月份的时候你就必须要去美国了这是我下面最重要的一条 note， 就是 start as soon as possible。 我可以把我自己作为一个例子，就是我当时是
很晚，我当时是四月份才开始写的 CVM 的 research experience。当我发邮件去问的时候，很多教授都跟我说啊，我们这边位置满了，我这边 research 我已经招到 summer research， 我就是有人已经过来了，那你现在再发给我就于事无补，你已经是没有办法再过来了，我们这边已经没有空的位置给你了。其实让我错过了很多比较好的学校。然后下面讲的是 how to apply， 然后就像我刚才说的 send email， 这个 okay， 大家可能还是有点困惑什么叫 academic 或者 research experience， 因为在你的简历中其实是要放一些比较大型的这种项目嘛，能拿得出手的对吧，你那个就可这种东西你要写成一个段落，写成一个段落仔细的描述我先做了什么事后做了什么事，然后最终完成了一个什么东西，也就是说每一段大型的经历要变成一段话，然后写到这个 academic experience， 这个跟最终的 PS 会有很大的交集，但其实它不是 PS， 所以说这个你不用考虑什么开头结尾啊，你就是直接上干货对吧，直接上你经历中的干货，你就做了这个做了那个做了那个做了这个，用了什么东西解决了一个什么问题，达到了一个什么效果，实现了多大的准确率，或者说效率上的提高对吧。然后对，这个是我想补充的。然后关于这个 visa 问题我再补充两句。如果是正式的，如果就是严格意义上的正式的，那肯定是走J1的签证，也就是交流的那个访问学者的那个签证。但是其实这个是有点麻烦的，因为本科学校这边需要出一些材料和证明，然后对方的院校也需要走一些流程上的东西。所以这个其实挺麻烦的。所以说最直接干爽的这个干脆利落的这个做法就是直接申请一个 B1B2 签证，也就是所谓的旅游签证。然后 OK， 然后感谢 OK， 然后下面讲的是那个 How to apply， 然后我这边拿那个华盛顿大学做了一个例子， University of Washington， 其实也是我的梦校之一，但是就是他只收 PhD， 他不收 CS 的 Master， 然后这也是非常非常就是让我难过的地方，就是他不收，并不收本科是除了他学校以外的学生的 Master，然后所以说我就拿它当个例子，也算是圆了我一个梦吧。然后首先你可以去 Google 里面搜索，就是那个 University of Washington Computer Science， 然后进入它的 CS Department 主页当中，然后这时候会发现有一个上面有一个红圈标出来的，就是 People， 然后点进去之后会发现有一个教授的列表。好，这时候就需要去根据这个列表，然后给教授一封一封的发邮件，问他是否需要一个免费的劳动力。然后这时候会有一些 tips，首先一个是找 assistant professor 或者 associate professor， 就是这些 AP 的话，就是我们俗称 AP， 简称 AP， 就是那些副教授会更需要的是在科研上更需要有人帮他做一些科研，像那些终身教授的话一般都是处于功成名就的阶段，他们可能更喜欢就是自己去做一些研究但是当你是一个 AP 的时候，你需要有学生的论文来支持自己的论文引用量，然后这样的话使得自己的那个学术声望更加高，所以说他更希望去招更多的暑期学生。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要找 similar research interest， 比如说我之前是做medical image， 就是做图像处理的，这时候我就可以把自己归类于比如说 computer vision， 或者说是有些老师就直接在上面标了 medical image processing， 其实这时候就必须要找那些和你的 topic 差不多的，不要比如说我是做图像处理的，好，我去跑去做那些计算机理论的，这肯定是老师是不会想要来回复你的。然后最重要的一点，第三点，这上面都是一些小技巧，最重要的一点就是 don't give up。 我记得当时很清楚，发到70封的时候没有一个人回我，真的是没有，连拒的人都没有，连回的人都没有，然后我继续发，然后发到120封的时候，然后终于有人回我了，但是是拒绝我的。然后因为我当时是从上往下发的嘛，就是好学校基本上都招满了，然后继续再往下发，然后等我发到150封的时候，好，就是连来了三个学校的那个他们就说可以给我一个面试的机会。当时我就是也很匆忙，准备了三场面试，然后在这之后最终决定了是去那个亚利桑那州立大学。 OK， 然后这时候就面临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像我之前说的，就是你 email 怎么发。然后这边其实我全部列在这边了，如果大家我先首先要想的是那个 title， 就是 title 不要太长，就直接说 undergraduate looks for summer and for research assistant position， 你这样的话就很简单明了的告诉那个教授，就是说我想来这边做一点那个 research assistant 的工作，然后后面就基本上讲一下自己的情况，然后我这边就不读了，然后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就是这就是个模板嘛，大家可以按照这个模板然后把它修改一下，根据自己的情况修改一下。然后 next page 这边的话就是
可以看一下，重点看一下我那个把它刚刚变成那个黑色的那一段，就是 resume and research experience， 这就是我刚才说的，就是你的 CV 和你自己的 research experience， 你可以把它就是贴在你的邮件后面作为一个附件，当老师对你感兴趣的时候呢，就是他自然会去看你的 CV 和你的做的一些科研的工作的成果，这其实就是像我刚才说的，就是老师看到你之后第一份会关注的就是你的 CV， 他看到 email 只是对你感兴趣，他真正关注的是你的 CV 和 research experience， 所以说这都很重要。然后 OK， 然后邮件方面我就不多讲了，因为我感觉把邮件读出来有点傻。然后其实我想说一下，就是继续往下，就是 how to， 就是你像我刚才说的，就是你可能会被拒绝，你可能会被无视，但是万一来了一封邮件告诉你，他说告诉你对你很感兴趣，你应该怎么办？你就是上面，像我刚才就是我上面列的一二三点，第一点就是你需要抓住机会，然后做一份 PPT， 做一份 slides 去展示你自己的工作。哎呦，打错单词了，我给你改了。好好好，你继续讲。哦，不好意思，没事。然后你必须要准备一些 PPT 来做一些展示，然后当你在面试的时候不需要惊慌，也不需要也不需要就是表现的过于热情，然后其实就是把你自己的工作把它做一个展示就 OK 了。然后你必须要做的一点就是，可能大家在面试的时候不敢去问教授，就是说不敢去问教授问题，但是这时候你必须要大胆站出来，否则的话你之后会面临很多的问题，就是说去问教授，我到你这儿要做些什么，我什么时候到你这儿你觉得比较合适，然后你会给我推荐信吗，这很重要，然后你会给我 PhD opportunities， 我感觉第二个 PhD opportunities 你可能最好不要问的太直白，但是 recommendation letter 这是非常重要的一点，比如说你去那边做了很多的工作，但是那个教授却不给你写一封推荐信的话，我觉得这是一件得不偿失的事情，所以说我觉得你就面试的时候必须要问清楚，就是你会给我写推荐信吗，然后而且还是必须要问清楚，就是我到你那儿来做什么。有些老师就是在你面试的时候你就会觉得他说的比较模糊，你都在面试的时候你都不知道自己去做什么，那真正去那的时候你可能这个三个月时间就浪费了，我觉得这是很可惜的一点。然后往下，然后这时候就要说一下，就是Sean next page OK，就是你当你有很多的选项的时候，像拿我自己做个例子的话，我当时就有三个学校，一个是北卡，一个是 ASU， 还有一个是犹他大学，然后我当时就需要在这三个老师之间做出一个决定。然后首先最重要的是你自己的判断力，你自己在 interview 的时候判断，然后第二个是哪一个时间对你来说比较合适。我当时的话就是北卡那边要求我六个月，像我刚才说了，十一月份是比较忙的时候，我不可能继续待在美国了，所以说北卡那时候也很可惜，我就没有去北卡。然后还有一点就是教授的背景，然后当时犹他大学的那个教授是一个非常非常年轻的教授，他的背景我查了一下，就是 publication 并没有 ASU 那个教授的那么强，那么 strong， 所以说我觉得 ASU， 我就果断选择了 ASU， 所以说这就是我怎么样选择，就是在这三个 学校中最终选择 ASU 的原因。然后还有一个就是你自己老师的 suggestion， 还有你自己导师的 suggestion， 以及学校，你必须要遵从学校的规定。我们学校规定是那个十二月份有一场考试，我必须得在十二月份回来，这也是为什么我十一月份要回来的原因。OK， 最后我选择了 ASU。就是当你面对很多选择的时候，你必须要，就像我之前说的，你必须要问清楚教授，就是我到底要做什么，什么时候去，这时候才能方便你去做出这样一个选择。然后大家可能比较关心的是那个费用的问题，然后其实 想跟大家说，这是绝对是物超所值，不知道大家学校里面有没有那种这种交换的项目，我看一般都是三四个星期就是需要$7,000，$7,000。然后其实我这边算一下的话，我总共去了三个月，我所总共的花费也只有$6,000而已。大家可能觉得$6,000还是很多，但是真的可以去关注一下那种交换的项目，比如说我们学校有去 UCLA 交换，去 UCSB 交换，他们那个费用真的是不，你这个话应该这么说，大家都是未来湾区的码农啊，你的年薪将近12万嘛，12万平均到每个月是多少钱呀？大家自己算一算，当做现在就是一种投资，对吧？所以其实如果说你未来有至于去做 PhD 的话，我觉得这而且你这个也太便宜了，CMU 一门课就$6,000，那一学期三门课，是啊、
对啊，那这太便宜了，我觉得6000刀这个。然后你还上了一个 graduate level 的课嘛，不是？对吧？对 ，graduate level 课是我教授要求我去上的，还不是我真正想去上的，真的是有点上的云里雾里。然后，而且那个亚利桑那消费也不太贵，所以说这个6000刀可能，如果大家去那些比较好的学校，比如说大家去 UCLA 啊，或者是去纽约 NYU， 或者是去哥伦比亚的话，可能费用会比这个再上涨20%或30%的样子，但基本上不会超过10000刀，真的。如果只是去三个月的话，不会超过10000刀。10000刀其实大家就是如果说过完申请季之后，跟学费相比的话，真的是很便宜，而且你可以很有可能得到一个 PhD 的机会。我觉得这其实是就是不仅可以提升自己，还可以对自己的未来的前程有很大的助力，我觉得是非常有用的。好，基本上我今天就讲到这里，还有什么还不够有什么、那个、因为文艺可能一会儿离开，大家如果有针对科研这一块的问题，可以现在在 Q&A 里打出来，然后问一下文艺，因为他一会儿可能要有点事情要提前离开，大家在 Q&A 留言如果有的话。文艺能看到 Q&A 是吧？可以。好，那我们就等，对，等个10-20秒，看一下有没有人留言。反正针对科研这个事情呢，就不管是国内的科研，我知道大家可能在座的大部分都是在校生，所以说国内的科研可能是比较好获取的，因为就受用需要你主动去联系老师 ，reach out 的老师，然后跟老师说，老师，我要申请了啊。Anyway， 不管因为什么原因，反正我是挺想跟着你做点事情的，然后那个主要是想做点这种从打杂开始做起，然后最终从事一些比较核心的这种 coding 的。这种东西，因为对于 CS 来说 ，coding 是最核心的东西嘛。那你就要跟老师表达出这个 interest， 然后让他看给你安排一下。那美国这个科研呢，其实是要考虑多方面因素，一方面比如说家里支不支持，对吧？第二，大四上可不可以离校，对吧？以及如果你现在也是已经工作人的话，那你可能是除非你是选择全脱产，就是在比如说6-7月份辞职了，那你全脱产，然后你接下来半年是全身心的扑在申请上。那你可能7-8月份你是可以去做科研的，但如果是你比如说工作一直不想停，哐哐哐一直要干到明年的你在入学美国之前，就比如说你要干到18 summer 你才辞职的话，那可能这条路也是不适合你的。对，现在有留言吗？文艺，我没有看到，你那看得到吗？我说我你没看是吧？那我去看一下。我看了，我看到了，就是有 ，OK。你回答一下，面试之类的如何准备 ？OK， 其实面试的时候先说一下，面试一般都是用 Skype 进行面试。Skype 的话，然后就像我之前说的，你需要准备一个 slides， 准备一个 slides 上面讲的是你自己的工作，比如说你自己在哪一方面，比如说就拿我自己做个例子，我自己比如说在 medical image 上做了一些工作。就是如果说我单凭口头来讲的话，比如说我在对这个图像进行什么样的处理，最后出了什么什么的效果，单凭口头上讲的话非常的无力，所以说我就做了一个 slides， 上面把我这个工作的一些图片啊这样全部加上去，我觉得效果会好很多。然后在 interview 之前发给了 professor， 然后在一边 interview， 然后 professor 可以一边看我的 slides。 然后必须要注意的是，在面试的时候找一个网络比较好的情况，然后穿着可以不用过于正式。然后在面试的时候，像我刚才说的，就是需要 behave normally， 就是不需要体现的特别的 eager， 不需要体现的特别的热情，不需要体现的特别的，也不要体现的感觉好像自己特别吹自己吹的特别厉害，也不要体现的过于自卑，就是说自己其实不怎么样，但是就是希望老师来收留自己，这种都是不太正常的。你就相当于是把自己过往的做了一些什么非常非常就是非常理性的把自己做的东西把它给说出来。然后这时候就是还像我说的，就是要问一些教授一些问题，就是what I do when recommendation letter， 我不知道就是我回答的东西是不是你想听的，感觉好像还是反正我的感觉就是一定要就自己就这应该这么说，自己后院绝对不能起火，对吧？自家后院不能起火，这是啥意思呢？你自己做过的东西你不能自己说不出来，对吧？如果只是口头说的话，那比如说你的那种 research experiences， 你写了好几段话，对吧？每一段是你的一个可以经历的一个总结，那你就光嘴巴在那念他也会听烦，对吧？如果没有一个直观上的这种感受的话，他是不会，你是不会 impress 他的。所以就是一定要做一个比较好的 slides 去
完整的阐述一下你做科研的全部过程，然后以及最终出了一个什么结果，然后对这样的一个 achievement 要给它展示出来。对，然后我看到还有同学问要不要等具体的回复，那就继续发。他的问题是邮件是有些教授收到邮件，收到了来自学生的邮件，说会提供这种免费的暑期就是 unpaid research assistance 这样的一个机会，但是后续并没有收到教授的回复，要不要再继续等？你不要继续等啊，你要主动的去 follow up， 对吧？你要跟他发邮件说，我已经一周没有收到你的消息了 ，just in case you miss my previous email， 对不对？然后 I'm rewriting， 然后 I'm forwarding my previous email to you， hoping to know 什么什么什么东西。其实这时候其实有个很好的建议，就是可以去发一封感谢信，就是说thank you for your interview， 就是很感谢很感谢能与您进行那个 interview， 我想问一下，就是先感谢一下教授，然后表达一下自己的想去的感觉，然后问一下教授是否有这样的机会。这时候就是要主动出击，然后不能就是那边干等下去，这其实是很忌讳的事情。我明白这种感受，就是在你想获得这种机会的时候那种焦虑的心态，然后有一种比较想逃避的那种心态，就是我当时也是这个样子的。但是很幸运的是，就是我有我家人的支持，还有我老师的支持，他们都一直会问我，就是说哎，你最近怎么样了，然后就逼迫我不得已就是去跟老师去 follow up。 这时候就不能去退缩，然后就要主动的去跟老师，不要怕就是跟老师说，就是说啊，谢谢你跟我一起 interview， 然后请问一下我最终能来吗。其实这种发的比较简短的其实效果会比较好。OK， 行，你 you are welcome to stay， but you are feel free to leave。 啊，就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有没有相关的 slide 建立或者模板之类的。这个其实很难，因为每个人的做的科研方向真的都是很不一样。对啊， slides 的话模板其实我觉得模板不重要，我从来不用模板，我都是 PPT 里面就是默认的模板，就是有一个 title， 上面有一个 bullet points 这种样子的。如果说真正你要用模板的话，我建议不要弄得太花哨。用啥模板？别用模板了。我感觉就是你自己做什么，只有你自己最清楚，是吧？用啥模板呀，对吧？那你就把自己全部的过程展现清楚 ，problem 是什么，对吧？我开始碰了什么 bug， 我就这不行那不行，我都试过了，然后因为他们原因是什么，那最终我的 solution 是什么？我发现了一个什么东西，然后把它搞定了，给它解决了，对吧？就按照这样的一个思路去，其实思路是比模板要更重要的东西，一定要有内容， 对吧？但是 PPT 别全是字儿，就是那跟对，那肯定不行。对 对, 对，别全是字儿就行。然后在准备的过程中，就是肯定是全英文那个 interview， 所以说要对自己的口语，你可以事前演练一下，比如说在跟老师 interview 之前，你拉个同学，是不是问一些老师肯定会问你一些比较常规的问题，比如说你能给我解释一下你这一段是怎么做的吗？或者说你对哪些东西比较熟悉，或者说是我的工作是这哪些方面，你对这方面你觉得你可以 hands on 吗？你可以上手很快吗？这些东西你都可以去找个拉个同学去问一下。OK， 还有什么问题吗？应该没什么，没事，在我帮你挡，对，我帮你回答就行，你可以去忙。没有，我可以去忙了。你别把我赶走哈。不把你赶走。我其实还在，好，希望你继续。行，好。那行，感谢这个文艺的分享，相当于他，主要是因为他这个虽然咱说老句实话，的确 ASU 不是说特别特别顶级的这种世界级的大名校，是吧？他的宗排是70多，但是其实这样一段经历是非常典型，并且是非常他是 benefit from this experience， 所以我才把他拎出来，就是找到文艺，然后让他帮忙做这样的一个分享，然后这是上一页，对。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如果没有什么其他问题，我们就直接往下走。我们就要看一下 CS 相关的 programs 和 degrees 都是一个怎样的情况。我大概看了一下大家的这个背景之所以之前做那个调查问卷也是这样的一个目的，想看大家都是哪儿来的，以及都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然后得知其实大家是比较就是 CS 的也有那么几个，但不多，但是其他的大部分都是非 CS 专业的。那么其实这个课程体系我是列在这个地方，这个是我自己列出来的一个那个什么一个体系。大家可以看到 level 一，我就是说 CCR 加 Java， 这个是三大这个编程的这个基础这个语言。所以说这个是至少要会两个，我觉得如果你想做 CS 的话。然后第二个的话，你刚才看图黑的这四门课是 CS 的所有接下来所有课程的一个核心，我认为是数据结构与算法。
计算机网络、计算机组成原理和操作系统。然后我这四门课中，我是说，如果你不管你是不是 CS 专业的学生，那你体现在简历上，对吧？因为简历上有一行叫 education， 有一个 section 叫 education， 然后 education 下面有一个那个有一个模块是 courses， 对吧？冒号，然后你要往里写什么，对吧？你就要写我列出来的这些课程。那这些课程的话，如果是涂黑的这四门的话，那第三门课也就是计算机组成原理，这个是有最低的这样的一个 priority， 也就是说你如果没有时间学的话，这门课你可以不学，那么其他三门课是一定要学的，对，因为他们是整个 CS 的基础。然后接下来这个 database 还有 software engineering， 然后还有汇编语言啊、离散数学这些东西也是非常非常典型的每一个 CS 人都会去学的课程。然后尤其是这个编译原理这种东西 compiler 这种东西我是不太喜欢，但是没有办法，是吧？它是 CS 的基础。然后这五门课中我会建议你补这个三门。如果对于就怎么说离啊，对，文艺你可以 mute 一下自己。然后对，然后那个这五门课其实怎么说，如果是从抽不抽象这个问题上来理解的话，我觉得是你如果学不抽象的东西可能会比较好上手，然后还能充数，对吧？那你就学 databases、 software engineering 和离散数学，另外那两个其实比较偏底层。那这样的话可能对于一些完全没有 CS 基础的同学可能会自己自学起来是特别特别的费劲的。然后第三个 level 就其实是并不是说它真的有多么的多么的难，或者是多么多么的 advanced， well 它的确是很 advanced 啊，但它其实我之所以把它列在 level 三，是你是可以从事这个相关的职业的，它基本上是能对应着 CS 的一个领域的，所以我会把它列在这个地方。那比如说 machine learning 啊，比如说 data mining、cloud computing 啊、distributed system 这些东西，那这些东西都是，对应着一个比较大型的一个领域，它在学术界和业界都有了他们的应用，所以说我会把他们列成 level 三。那个 at least two of 无穷大这个事儿也是，就那意思是大家都多学一些。然后至于这个学课这个问题呢，是这个样子，大家不要觉得我是不是，比如说我学校没有开设这门课程，或者说我已经离开了学校，已经在工作了，那我如果没有机会再学一些相关的课程，那怎么办，对吧？那这个就要是学一些 online 的课程了。那 BitTiger 虽然呢没有这些课程，但是其实是你是可以去很多很多其他的平台的，这个我就不具体举例了，这个大家是绝对可以去查得到的。但是这个学这门课这个东西是这个样子，你不要以拿到证书为目标，或者说不要一看这门课没有证书，没有 certificate， 那我就不学了。因为这样的就是一个很常规的逻辑，就是那我拿什么来证明我学过这门课程呢？不管是网课也好，还是什么课，还是我自己搞出来的一个什么课也好，我拿什么去证明呢？那其实是不用证明的。所以说正因为如此，所以说你不要去盯着啊、哦、这个课有 certificate 我就去学，那个课没我就不学了。其实还是怎么说呢，是可以去就主要最重要的是你学了那门课，然后获得了那门课的知识。因为这个怎么说呢，那你如果不学的话，你直接光光就去申 CS， 那肯定是全悲剧，对吧？你 courses 没有的话，那直接就是感觉就是个门外汉。因为学任何进入任何领域，那第一门的这个就是第一印象，也不是叫第一印象，应该怎么说呢，就是你的第一步踏入这个领域肯定是开从学课开始，对吧？你不能刚开始一上来就开始做项目了，那肯定都是从学课开始。但他如果在 education， 就你的简历的 education 这个模块里连这些课程都没有见到的话，他就会觉得你直接是个门外汉了。所以说这种第一印象是要给人要好一点的。我不期待你从这些网课也好，学校的这些课程学到特别多的东西，因为我觉得这个中国的这个教育还是比较这个跟美国相比还是有一段差距的嘛，然后包括网课的质量也是参差不齐的，所以说我不期待大家如果去自己自学的话学到多少东西，但是我要的是那个名字出现在你的简历上，这个是要营造这样一个氛围和感觉的。然后下面列的这个是中国考研的四大计算机的考研的四大专业课的这样的一个教材，都列在这个地方了，大家如果是不懂什么就去查什么，就去看这个考研的这种官方的这个中国国家教育部规定的这个教材就行。然后这个是关于 CS course 的一个 level。然后再看一下EE，因为我看到咱们这边其实是有那么大概1/5到1/6的同学，也可能也就2-3个、3-4个这样的一个同学是学生物医学相关的，或者是学电子相关的，就是跟EE相关的东西。所以我也把EE做了一个汇总，level 1、2、3。这个首先我要怎么说呢，我不敢说它
100%准确，我会说它至少90%准确吧。因为我之所以这样说，不像 CS 那么肯定的说，是因为首先我不是一个学意义的，对吧？虽然我也懂很浅显的意义的东知识，所以说这个体系是我跟我另外一个学意义的同学我们俩一起写出来的。然后，其中signal and system 这个涂黑，不应该涂黑，就是应该全都是同样的字体的啊，那个没有什么 nothing special， 反正就是这个意义的这个课程体系是这个样子，就是说如果你要申请意义的话，还是那句话，也是要按照这个东西去走，然后 level 3的话，我给大家看一下 USC 的一个意义 ，USC 这个意义其实分的比较好，我现在现场给大家找啊，比如说 USC 意义对吧 ？USC 意义。的这个东西，我大家去看一下，他那个课程其实是比较好的，就是划分的比较好的。我看一下能不能那个找到，在这个地方应该是。对，它是其实你看它这个意义其实分的比较细嘛，你看大家看到右边这个地方，Computer Network， 当然这个是 CS 与 EE 的一个交集，但是 EE 从就是有点扯远了，但是 EE 的视角下的 Computer Networks 就更偏电子和硬件一些，而 Computer Science 下的视角的 Computer Networks 可能就更偏那些上层的一些 layer。对，反正这是一个粗略上的一个区分啊，然后包括强电呀，包括这个大规模集成电路啊，然后包括这个无线网络的一些东西，然后具体的一些课程的细节可能就是在这个地方，我看一下能不能找到那个 curriculum， 这边是什么 schedule， 那不是，对，然后。对，就是这些课程，我是说，这个就是因为咱是从这个地方跑过来的嘛。Level 3的课程的话，大家都大概是从这个地方去查阅，就是 Level 3的课程究竟应该有什么。具体我就不详细的过了，但是如果要参考的话，去 refer 这个 USC 的意义的东西。然后，还有一些那个。我看到了那些问题啊，等会儿我们讲完这几页 slide 再回答大家的问题。然后就是意义的 skill 也是列在这个地方了，大家应该去掌握一些什么样的东西，用一些什么样的 tool， 或者是懂一些什么样的就是这些玩意儿，反正我就列在这个地方了。然后大家就去根据自己的情况去做这样的一个背景上的这个完善和补充。然后这个是意义的一个我就进入视角，这个视角下。这个是意义的一个 career， 然后也就是说 ，OK， difficult level 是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如果在 US 就业的话，就是在美国就业的话，那么大概列了一下难度，他们绝对不是严格意义上的，就真的说我比难或者我比你简单，反正最简单的可能就是大规模集成电路和 computer architecture 相关的工作，然后。再稍微偏难一点，可能是找了信号处理啊，还有 control 相关的这些工作，然后做再次就是 image processing， 那最难的可能就是这个电磁这个电磁场这一块的这个相关的工作，这个是最难找的，是意义这个领域下最难找的。然后如果是，所以说我们就挑一个最简单的出来说，对吧？那大规模集成电路这个事情，他如果是要做这个 career 的话，他典型的这个job title 或者先说 track 吧，那先说 track， 它是分三个 track， 一个是 design track， 一个是 verification track， 一个是 testing track， 那么相应的这个关键字或者说 job title 都列在这个地方了。如果是你要去自己去想去申请意义的话，那么这个是一个你比较好的出路，就是大规模集成电路的这相关的一些工作。然后如果是就这三个 track 而言，寻找工作的难度列在最底下这个地方，是寻找 verification 相关的工作最容易，其次是 design， 最次是不能叫最次，最难是最难就业是 testing， 对，也是大概的哈，就不并不是说真的就是有那么明显的那种区别，我觉得对，所以就但是为了给大家一个感受嘛，就是究竟什么最简单，什么最容易啊，什么最简单，什么最难呢？还那就大家参考一下就可以。然后这个就是 miss 也简单说一下，因为 miss 就怎么说呢，有很多人也会去申，因为觉得 miss 专业比较水，会选择 miss 专业去保一下底。那么这个 miss 首先去跟大家说一下，这个 miss 这个 system 呀，这个 information system 这个 system 呀，不是计算机操作系统的那个你的电脑什么系统，我的电脑什么系统的那个 system， 这个地方的这个 system 应该怎么理解呢？就比如说生态系统对吧，大家都知道生态系统这个单词，生态系统的那个系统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它不是那个你电计算机什么系统那个系统，对吧？它是说生态这个东西作为了一个整体，一个有机的整体，它是一个系统，它里面有各种各样的 components， 对吧？然后这些 components 才有一些 interaction， 那么这叫一个系统。那么回到这个信息系统这个问题，信息系统其实也是这样的一个，它是围绕着信息。
围绕着信息去做这样的一个视角下的观察，把信息看作一个系统。那么跟信息相关的东西，比如说信息处理啊、信息的存储啊、信息的这种数据挖掘呀、还有这种信息的这种清洗啊，对吧？还有信息的获取啊，那这些东西其实都是信息领域下的一些不同的一些组成部分，对吧？那么他们其实是有这些 interaction 的。所以说我们是把信息系统信息看作一个系统，那么我们去就是说这是这样的一个 degree， 我的意思是。所以说那什么样的人去可以申请这样的信息系统这些职位这些 degree 呢？是我大家看一下我列出来的全部的。这个也就是说信息系统的话它是欢迎所有的领域都去申请的，因为它所强调的能力并不是说你真正的是你的那种 professional 的那种，不能叫 professional， 就是说强调的是你比较就是综合处理信息以及对信息的这种感知的这种能力。所以说它任何一个领域，比如说 accounting 也好， finance 也好，或者是多媒体，或者说 CS 也好，其实都是牵扯到很多的这种信息上的处理的。所以说你主要是能 demonstrate 出你对信息这个东西的一个处理的话，那就是可以去写这个文书，可以去申请这个 MIS 这个专业。然后比较成功的一个关键，就是说成功申请到 MIS 专业的一个关键就是 case 说白了就是讲故事。这故事要带有以下四种色彩： technology, policy, strategy, management and data。 这是什么意思呢？比如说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那一个典型的 case 可能是一个公司想 launch 一个产品，那在 launch 这个产品的时候，不是说 launch 就 launch， 对吧？他要做很多的市场调研，去分析我这个产品究竟应该是 面对什么样的客户群，那究竟是要去做去采访哪些人群，做这种早期的这种用户的信息收集，看一下大家的 preference。 然后在中后期可能就是因为是一个产品，怕成是一个 software， 对吧？然后那我去找啊，文艺，你说话了吗？你可以把自己 mute 一下。那个说到哪儿了？software， 对，你如果是真的要去做这样的一个产品的话，那你可以去把这个产品要做出来，那需要 engineering team 的帮助去把这个产品 software develop 出来，然后你最终要去 launch 的话，就要一个产品既然要 launch 到市场的话，那无非就是三个环节，对吧？第一宣传，第二销售，第三是产品后期的这个客服，或者说这个后期的这叫什么售后，对对对，售后。那这些东西那你都是要去找不同的人去做的，然后最终市场的这个你的这个切入的是进入市场的时间点，然后这个销售的人员，然后以及采用什么样的销售策略，以及售后服务包括什么内容等等，这些东西都是产品相伴相随的。然后最终你可能会发现这个产品成功或者失败了，那成功或者说失败的这个经验教训是什么，对吧？所以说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一个 case， 我是拿产品去举例子。也就是说这样的一个 case 其实就是带有了技术色彩，比如说我需要懂一些 engineer 的东西，对吧？我要去跟 engineering 的团队去交流，那我要懂一些 policy 和 strategy 的东西，比如说进入市场的时间点，比如说我这个产品它的一些这个繁文缛节的一些跟政策或者说规矩，我这个产品能干什么不能做什么，对吧？这种东西。然后以及 management， 这 management 可能就主要就是你去跟这些不同的团队去沟通去协调，然后去一起打配合去做好这个产品。然后 data 是什么？那可能就是用户的早期的这种调研，或者说这个你后期的这种经验总结，你比如说你发现这个产品之所以失败了，90%的人都说这个产品的 UI 实在是太不舒服了，对吧？那个界面实在是太丑了，让人觉得很恶心等等的。那这种90%的人，这种90%就是 data， 对吧？所以说就是说任何的一个事情你都要是拿这种色，就是往这种色彩去靠。也就是说就是我刚开始拿产品举例的，那其他的例子可以是一些纯粹的 business case study 的东西，就比如说是偏 policy strategy and management。 什么意思呢？就比如说你去学习了一个 business case， 什么叫 business case？ 比如说我学习了Starbucks 星巴克的这样的一个 case。 那星巴克大家都知道，反正在国内和在美国都比较火，美国大街小巷全都是 Starbucks。 然后Starbucks 在21世纪初的时候其实是经历了一个繁荣期的，那么在金融危机前后它是一下子就萎了，
然后就一下子就恨不得要关门了。不知道大家了不了解斯拉巴的历史啊，反正这个也是事实嘛。然后那伪了，然后就分析自身原因嘛。那外部原因就是金融危机，那内部原因可能就是自身的这个管理这个组织结构比较冗余啊。然后他做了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当时的一个分析原因分析，就发现可能是因为自己把那个咖啡的磨制过程放到了屋内进行，也就是说 customer 是看不到咖啡的现场磨制和冲调的，所以说这个其实是会降低大家对咖啡这个东西的感知的。那大家虽然进了你 Starbucks 去喝咖啡，但完全感觉不到咖啡的氛围，然后一个咖啡豆子也看不见，那一个咖啡的制作过程也看不见，那就觉得这个东西就没有这种氛围，大家就不愿意去。所以说他就在这个2008-2009年就进行这种大刀阔斧的改革，包括内部组织结构啊，然后以及把这个咖啡的磨制过程和制作过程再挪到 customer 目之所及的地方去制作，那这样他生意又逐渐有了起色，然后到现在也是又回到一个非常火的状态。那这就是一个典型的 business case， 对不对？这就是一个典型的一个商业的这种分析这种 case。 那你就可以说你去学习了这些东西，然后去参考了一些什么样的数据，然后你去做了一些什么样的操作，什么样的分析，你分析出 Starbucks 的原因是什么。虽然它实际的确是有一些现成的 report 去分析 Starbucks 之所以经历这样一个低潮的原因，但是你要去做，就是你不要直接拿来说我看到 report 说是这个原因，好，那你的分析去哪儿了，对不对？那你不能这样子做，那你肯定是要展示出自己的这样的一个分析的思维流程的，我参考了什么样的资料，看了什么样的数据，对不对？那对，然后这个就是一个比较偏business 的一个东西。那也有可以做了一个很 tech， 比如说我就是做一个马龙的一个产品，我做了一个咱说 low 一点的一个东西，大家可能比较好理解。比如说我就说我做学生信息管理系统，对吧？那我说学生信息管理系统这样的一个 project， 我怎么往这四块上靠呢？那 technology 这个不用说了，对吧？你要做出一个用 Java 或者用 C 写的一个学生信息管理系统，那你肯定是有技术色彩的。那 policy strategy 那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可以相对的包装和编造了。那怎么说包装和编造呢？就是说你可以说这个东西其实是一个在线的产品的这样的一个，也就是还是往产品的感觉上靠。比如你就说你的学生信息管理系统是一个 prototype， 对吧？ prototype 就是原型的意思，就是说你这个东西其实是可以是一个 foundation 的一个东西，是别人是可以往上加东西，往上就是你这个东西是可以怎么说呢，是可以 scale up 上去的，就是可以就不断的去做大做强这个东西，你懂我意思吗？就是是所有的东西，所有的人如果想继续他的操作都是可以采用你这个东西去做，这叫 prototype。 那这个东西其实是一个比较好的比较好的事情。那么就是这样的话，你这东西是一个很好的产品。那么如果是上进入学校的话，进入学校去真正采用你这个学生信息管理系统的话，那适合什么样的学校？比如说适合高中小学，还是说本科，还是说研究生院校，对吧？那就是说使劲的去发散这样的一个思维，去包装 policy 和 strategy 的东西。然后 management 的话，可能就是从 leadership 的角度去考虑，比如说你这个东西是多人团队协作的东西，那你扣的了这个就是注册课程的模块，它扣的了 student profile 那个模块，对吧？那这样的话你们是有一个配合的，互相提供 input 或者说互相提供 output， 然后怎么怎么样子实现一些配合和这种工程上的这种调配和调用，对吧？然后 data 的话，可能也就是说我之所以要这样设计学生信息管理系统的这个模块，是因为我做了市场调研，我看了10个信息系统，比如说我看了清华的，看了北大的，他们都用的是什么信息结构系统，结果发现他们都采用了或者说都没有采用什么什么东西，因此我决定我一定要做一个什么，因为是什么什么东西，对吧？那么这种 data 的东西也出来了。所以说就是说任何一个事情啊，都要是往这四块上去靠，那么这样 miss 就能申请就能成功了。这个 program ledger 还写错了，这个地方我可能当时复制过来忘改了 ，OK， 现场改。那么 programming language 的话，现场改，HTML 一个是 HTML 这个东西，我觉得这种东西是不用什么特别去学的哈。然后 Java， 然后以及这个 SQL 这个东西一定要会。然后 big data 相关的东西 ，analytics 相关的东西，就是在之前的那页 slides， 很早的时候就是在。哪去了？就是那个 big data 那个有一个职业的那个东西，哎，不是在哪里？就是这个这些框架，对吧？这些框架你至少要会那么一两个，然后才能方便你去申请这个 miss， 因为 miss 是特别特别特别喜欢 data 色彩的，特别特别喜欢 data 色彩的。然后 big data analytics 相关的这种 tools 或者说 framework， 对吧 ？frameworks，
OK， 然后错这个就其实就是应该是放到一起，它没有那么复杂。错这样，我看一下 Java， 然后 SQL 或者说等一下这个是加一个 MySQL 吧。MySQL OK， 然后想想 Java 的 database， 其实技术的对它要求对技术要求不是那么的高，其实JavaScript 吧，再加一个我觉得。OK， 然后底下这个要换成啥呢？底下这个要换成 leadership， 也就是说在你的 skills 里啊，一定要加上 leadership 这个东西。啥叫 leadership 呀？啥叫 leadership？ 比如说 time management 对吧 ？time management， 还有 negotiation。negotiation， 还有还有啥？我想想 ，time management negotiation， 还有这种 teamwork，team spirit 吧 ，teamwork 吧，还是 team 什么好 ，teamwork 吧，就是这种感觉的东西，就比较软的，或者说就是对我给他加一个打一个比较 soft skill 的东西，就往这儿放，这个是一定要在简历上写出来的，对 soft skill 的东西，他特别重视这个，好。然后 career 的话其实是包括四块，一个是 UI UX， 一个是 consulting， consulting 就是咨询嘛，咨询师，然后再一个就是做 data analytics， 然后再一个就是做码农。为什么能做码农呢？就是因为其实你是也是要需要学这些技术的，对吧？那如果你想，比如可能你只要方便做前端性质的这种，或者是这种比较好上手好入门的一些码农职位的话，你是可以通过学 MIS 去做的。好，然后现在看一下大家的问题啊。一个是早日飞升规模啊 ，OK， 这个是一个感慨。OK， 大家有一个同学问面试，就是还是回到刚才科研的问题啊，一个是面试之后的东西都没有办法问，还没有进行到。OK， 这个是说因为没有进行到那个实际科研，所以这个不是一个问题。即将毕业没有科研和论文，应该做什么其他的事情来补救？那这个可能就是跟工作党已经差不多了。工作党其实也是离校了嘛，就没有科研或者论文。那你就想想你做的大作业，或者说这个我之后会说啊，做的大作业，然后以及做的，比如说你参与我们 CS Offer 的这个 CS 六零一这门课程，其实包括四个项目的，对吧？那这四个项目是一定要往简历里写的，对，然后就是多做项目，多提升背景吧。对，这种应用的项目是特别重要的。然后还有个同学是说生物化学比较适合申请 EE 嘛？但倒也不是这个意思。其实如果是背景弥补的好的话，是完全不用考虑 EE 这条路的。但是由于有些人可能是存在一个什么样的情况呢？就他的 EE 色彩实在是太重了，想抹都抹不掉，想抹都抹不掉。但又不能不提，对吧？你说这个就是特别，我们之前带了一个北大的学生，那就是把他愁坏了。做了 CS Offer 两个项目，反正就是，然后但他之前的背景全是 EE 的，六年的 EE。然后本科意义，研究生还是意义，工作还是意义，是吧？然后就把它愁的不行，然后六七年的这个意义经历抹是抹不掉了，那怎么办？那就只能申意义了，是吧？那就这种情况下就避免不了要申请意义了，所以说就是要去做这样的一个考虑。所以说如果是从现在开始准备的话，因为现在时间节点是三月末嘛，离十一月末三月中旬，离十一月中旬还差这个八个月的时间。我觉得八个月的时间是可以完整的扭过来你这个形式的，就是你这个申请的背景的。对，所以说就是意义的话，如果扭得好的话，就是补得好的话，是不用申请，不用考虑意义的。然后有个同学问这种这种情况，我已经回答了，我已经回答了。OK。好，你回答了，谢谢，可以。好，你还在啊？好，我好好，行，没事，我不知道你在，我以为你leave了。好，然后接下来我们就 miss 之后看完了，我们就看一下 computer science background building， 因为我们这还是 CS offer 嘛，多余的这个项目我们也不讲了，我们就讲 CS 这个项目 ，CS 这个背景如何提升的这样的一个问题。好，然后首先解释一下这个误区吧，这个误区啊，好多人是特别的怎么说，特别存在。根深蒂固的，比如说有的人可能就特别喜欢问，那我要不要只做一个东西？比如说我就做 machine learning， 或者说我就做 medical image processing， 比如像我一这样一心一意的做这个东西。那有些人就可能会说，我是不是要一定要一心一意的做一个东西，这样显得我非常有连贯性？那其实这个问题的答案是不是的。那其实 CS 的申请是一个 general 的申请，PhD 的申请是
说错了 ，CS Master 的申请是一个 general 的申请，而 CS PhD 的申请是一个比较 specific 的一个申请。所以说，如果是做 PhD 的话，那可能讲究你的科研经历和你的自己的简历上的体现出来这种各种来自比赛也好，来自自己课程也好的这种项目，那它是比较期待你做出这种连贯性的，就好像显示你一直在做相关的东西是比较好的。但如果是申请一个 Master 的话，其实是并不，我其实如果是申请 Master， 我是更建议你去做多个领域的东西的，比如说你做做machine learning 啊，你做做这个 cloud computing 啊，是吧？你做做其他的这种 web development 的都是可以的。所以我就觉得，这个东西其实是最佳的一个选择，就是说体现出你在 CS 任何一个领域你都扣得起来，就是你都有这个 coding 的能力。那这样呢是显示出一个 diverse 的一个东西，这个是 CS 的 master 比较重视的。所以我认为，如果是申请 CS master 为主的话，你这个简历上一定要体现出多个领域的经历是最好的，就是我比较推崇的一个申请的这样的一个策略。然后就是 CSEE 这样一个这个 VS， 这是。这个其实刚才有讲哈，就是说如果EE你申请的，如果你本科是EE相关，或者说生物医学或者是什么带有EE色彩的，不管是强电还是弱电也好，甚至是通信啊，还有一些多媒体可能也会带一些这样的一个色彩EE的色彩。其实是不用，如果背景弥补的好的话是不用申请EE的，是要申请 C， 是可以申请完全申请 CS 的，甚至连 NIST 都不用考虑，就只申请 CS 就可以。对。所以说你不用去 concern 是那个EE 是，就是我背景一直是EE， 那我的 undergrad degree 是EE， 那会不会考虑我？其实是可以的。像我之前带了一个上海交大的一个EE的同学，那他就是愁得不得了，他大概是去年三月份找到我的，然后当时我还是在做 part time 的一个 mentor。然后他当时找到我，然后就说他这应该怎么办，啥也搞不定。然后当时又要申科研，然后马上就要拿出 CS 的东西，相当于，但他当时是一个上海交大的电气的专业的学生，那这种东西那就没有办法，只能是先上EE的东西，那然后不断的往 CS 包装，就是说只体现EE中跟 CS 相关的东西。这种是没有办法的办法，但他最终成功的申请到了 CMU 的那个 Software Engineering 的这样一个专业，是他是属于我带的最典型的转专业申请的一个成功的一个案子，就是EE，而且是属于比较好的学校的这种EE申请到比较好的学校的这种 CS 的这种感觉，他是一个 EE 都没有申。我曾经把他的文书，虽然里面有好多词我都不懂，就比如说是EE的词汇嘛，我都不懂。然后，但是我把这个文书拿给我很多EE的同学看，我的EE同学的反馈是，他这是申请EE的吗？我怎么感觉虽然词都是EE的，但其实活都是 CS 的。我说好，那我就这样就安心了。那就是说他们这个背景其实是弥补的比较好的，对，所以就不完全不用考虑申请 CS 了。然后其实申请那个 CS 的话，其实我大家在底下列了一个星号啊，星号中是列了基本上算是十个方面吧。那这十个方面其实是说白了哈，前九个、前一二三四、前八个方面，前八个方面都是跟 project 相关。也就是说 ，project 的话是可以在 research 中的 project， 可以是在论文中对应的 project， 也可以是专利，可以是实习或者是工作经验，或者说会议。或者说课程大作业，哎，这里读了个空格，弄给它删掉。这个那个什么，这个或者课程的这种大作业，或者是这个比赛，是吧？然后以及这个证书可有 project 可无 project， 这个一会儿再细讲。反正就是说我跟大家说，如果去弥补这种个人的这种经历的话，那要是从这一块去这几块去努力，大家可以看到我把最后一个，就是我把这个课外活动这个事放到最后一块，它是最最最最最最不重要的，对 CS 申请来说，对 MIS 申请还有点用，对 CS 申请基本就没什么用了。什么志愿者呀，什么社团经历啊，什么学生会骨干啊，什么学生会主席啊，什么班长啊，就这种东西啊，就没有什么用了，就不要再做了，是吧？都给我退出来，都给我退出来，都不要再做了。反正就是要去做前，去做硬性的这种知识层面上的这种 project engineering 的东西。好，我们一个一个看啊。先看 research， 因为 research 往往对应着一些发表或者说论文或者说专利，所以我把他们几个放在一起说。好，一个一个看。
怎么去转一个 lab single 还是 multiple， 这是啥意思？这个其实刚才文艺也提到了，怎么去加入一个 lab， 那就是主动去 reach out 的老师，任课老师是一个比较好下手的点，就是说他因为毕竟教过你课，跟你是有交集的，你可以说我是您那个哪一年，比如说去年教什么什么课的时候，某位学生我的课程得分是多少，比如说我得了90分，我觉得我看您这个在这个学院网站上挂的是您是做什么什么什么的，我对您这个什么感兴趣，这种东西我是建议比较 face to face 直接去说的，在老师办公室期间，但是在办公室之前最好是邮件沟通，也就是说是先邮件发一封邮件，得到老师的这样的一个认可之后，你去一定要是去办公室 face to face 的跟老师去谈，然后去加入一个还是多个实验室，那肯定是加入一个，你就专心先干一个，能不能干好，如果觉得这个比较活比较简单比较清闲，再去考虑第二个，对吧？你别一下子上来就哐哐加入三个实验室，是吧？那你这哪个实验你也做不好，哪一个科研你也做不好，那这是得不偿失的。所以就是先加入一个自己能 hold 住，然后因为毕竟学校还有课业的东西要做，对吧？那你能 hold 住再加入第二个。然后什么时候加入，那什么时候加入，那就是马上加入啊，对不对？马上要就开始去做这个事情，因为其实 project 是不嫌多的，越多越好，你最好做上八九十个 project， 但是那申请的时候就可以打拼牌了，那可出的牌就多了，那到时候我们去写文书的时候再告诉大家怎么拼这个牌。反正就是什么时候去加入，那肯定是立即要去联系。其实这个联系你可以是因为怎么说呢，如果你现在已经即将毕业，你可以去选择留校的，比如说你在学校旁边租个房子，是吧？你再待个半年，是吧？这不过分的，对吧？或者说待个一年，你继续给老师打工干活，你也不是他的 master， 你也不是他的 PhD， 你就是给他免费打工干活的。有的老师是这样的，我认识一个同学，他是延期半年申请，也就是说他本来申请报入学，结果他最终报一个也没有，就来了个 spring 的好录取，那就是他走的是 spring 的录取，那他去。就最后那半年闲着干啥，是吧？那一方面要提升背景，那一方面也不能让自己闲着，那他就去加入了一个实验室，他就在学校旁边租的房子。然后关于这个 interview 的问题，就是老师会不会面你，那其实这个是应该是会有一个比较 formal 的这样一个 talk 的，不一定是 interview， 但他肯定会正式的跟你聊，他就说你为什么选择加入我这儿，你之前做过什么东西，那你就此时就是也是像申请美国暑期科研一样，你之前一定要不能后院起火，对吧？你之前做的东西一定要自己跟心里跟明镜似的，对吧？那你一定要能够说出来你做了什么什么什么，以及你是怎么做出来的，对吧？然后第三个问题就是，如果是这个实验室，你在实验室做科研期间没有，我刚刚漏说了一个东西，就是你加入实验室的话，其实有的老师也是，就是如果你跟他比较相好，比较不能叫相好，就是比较熟的话，那他可能会是就是会允许你远程去做。什么叫远程？就比如说你已经工作或者说毕业了，那如果你的确是不想再留在学校，或者是无法再留在学校的话，那你跟他申请，你看能不能远程，你一周跟他 meeting 一次，是吧？汇报一下进度，然后他远程给你布置活啊，这个是可以去考虑的一个 remote 这样的一个 research。好，我们继续说，如果是没有 publication 或者说没有 paper 发表的话，那这个 research 还值不值得做？那当然是值得的，对不对？就像我刚才所说，其实那些经历刚才列出来的十个前几个前八个其实都是对应的 project， 对吧？ project 是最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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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重要的东西，即便是没有 publication 没有 paper 的话，那也不要因为这个而觉得我不进你实验室了，你这没 paper， 那不要这样子想，对不对？这个东西是有的话是最好，没有的话也无所谓，对不对？所以就是没有的话不要紧，也是要加入去做的，重要的是体现出这样一段经历。那这个也是既然没有 paper 都不要紧的话，那更何况你是第二第三第四甚至第五作者，对吧？我有一篇 paper 是第五作者的反正就是这个东西有没有用的肯定也是有用的，你不要去考虑这种排位的问题，那当然是排位越前越好，那肯定这个是不假，但是即便是没有排位，即便是排位靠后也不要紧，也是要自己埋头去做，就是你多做科研这个事情的。然后这个如果是 research 跟 CS 没有关系，那这个就要三思了，那你去做它干什么玩意儿了，是吧？你去做它干啥呢？那就不要再做这个 CS， 不要再做这个 research 了，一定要跟做 CS 相关的。啥叫 CS 相关的？那就是 CS 的典型领域呗。其实最好是做那些最最典型的东西，比如说 machine learning, cloud computing, distributed system。 其实 medical image processing 或者说 image processing 这个其实是有一点带有一定程度的意义色彩的，这个东西是也就是说 computer vision 这个 field， 这个大这个 field 其实就是带有一定的意义色彩的，因为很多意义的人也在做 computer vision， 所以说这种它虽然也是 CS， 但不是最最最典型的 CS， 所以说
你当然是，当然这个每个人能够 reach 到的资源肯定是有限的嘛。那如果是只要是跟 CS 沾边沾点边，其实就是很有希望，就是说很有希望的意思就是能够 benefit 到你，对吧？所以说你看文艺走的这个路子就非常的成功，其实就是他那个他这个一直在做 image processing 的东西，那他最终申请的结果也是非常不错的。好，然后再看下一个，就是 US Summer Research 究竟要不要申请这个问题，刚才也提到了。那如果是怎么说呢，就是你在工作不想辞职或者怎么样的话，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那可能这条路不适合你，那就不适合你，那就也完全无所谓，对吧？那我们就通过自己课下做这种项目，就可以完全弥补上来这块经济就行。不过推荐信你是要自己脑子想想应该怎么去搞，对吧？因为其实做 research 很大的一个 benefit 其实就是有推荐信嘛，对吧？推荐人有着落了，所以这个问题你要这个好好想一下究竟要不要去做。然后就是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个 internship 和 work experiences 的相关的 concern。我先看一下有没有看到，不知道为什么在退出线上看到。OK， 我已经回答了，已经毕业的学生怎么办？老师的实验室应该已经无缘了，对吧？这个要么就是第一去做 remote 这种 research， 对 remote 的这种这个 research 联系老师，跟你熟悉的老师。然后第二个就是那个多做自己在课后争取这种项目做。其实 Big Tiger 还会在接下来四五月份、五六月份 launch 一些其他的这种课程的，课程都是 project based 的。所以说，既然都是 project 的话，那其实是就是是个 project， 既然越做的越多越好，背景越强越好的话，那肯定就是做的越多越好，对吧？所以说，如果你觉得你 reach 不到特别好的 project 资源的话，那肯定是做可以从 Tiger 这边考虑一下，对吧？然后我看还有一个同学问，就是从现在开始扭转申请背景是足够的，刚才我说的这句话大概是什么意思？反正就是说因为现在这个时间点是三月份，对吧？你还有八个月的时间去弥补 CS 相关的课程，去做 CS 相关的 project， 所以说那这个东西其实是有时间去完成这样的一个背景的转化了，对吧？也就是说你虽然 degree 是 EE 的，或者说是土木也好，是生物医学也好，你 degree 虽然不是 CS， 但是其实但其实你是有八个月的时间去做 CS 相关的东西的。你是文书里可以一句话都不写你土木的背景，你这个生物医学的背景的，你全写的都是 CS 的东西，你是有机会做到这一点的。所以说如果你是转专业的话，你就要实现这样的一个目标，对，就是利用未来八个月的时间把自己扭过来，是吧？然后有还有同学，就是因为转院的同学最近听我说的比较慌啊，都是转院的同学在问，反正就是多做项目，不管是转专业还是非转项目，多做 CS 项目，别整天做学生信息管理系统这种东西，是吧？或者什么火车，或者说电影院订票系统，别做这种比较 low 的项目，要用一些比较前沿的这种技术去做一些比较难的东西。我们 CS offer 的配的这四个项目其实虽然课时比较短，也就是说每个 project 是两节课，但其实是挺难的。我觉得有一些项目真的是挺会，你会很容易就跟不上，就是老师讲会比较，一方面会讲的比较快，再一个就是东西它的确是有难度的。所以就是说 CS offer 的项目一定要好好的消化，一定要好好的消化，做好这种准备。好，然后我们赶紧往下讲啊，这都这个才进行了，还有好多问题。好，然后 OK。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跟 internship 和 work experience 相关的问题。一个就是 research 和 internship 的一个选择，这个面临的选择主要是会发生在这样的一个时间点，就是大四上，因为大四上其实会牵扯到离校这样的一个问题，是否离校嘛？那离了校肯定就没法做 research 了，离了校肯定是去做实习的，对不对？那这个东西是面临一个选择的，其实那究竟是 research 还是 internship， 这个还是要自己判断。怎么判断呢？就是如果你有了足够的 research 经历的话，比如说像文艺这种的，你在美国也做过，你在这个中国也做过，是吧？那你就如果再有 research 的话，可能背景就不会那么 diverse 显得，那你就去做 internship， 对吧？你做 internship 这样的是其实是最因为 internship 是落领域，是落在 work experience， 是落在业界的，是工业界的，并不是学术界的东西。那这样的话你在工业界做过，你在学术界也做过，那这样可以 demonstrate 你这样的一个很大的一个 potential to succeed in a graduate program， 对吧？以及不好意思啊，就是来了美国之后说这个中文就是中庸夹杂的，大家以后都会变成这个样子啊，都会变成这个样子。国内有些人说啊这样比较装逼啊，或者怎么样的，但其实并不是说装逼，因为这个是华人，所有的华人呈现了一个状态，就是有的时候脑子的第一反应
这个是就是遇到一些比较 specific， 你看又冒出一个，就一些比较特定的或者比较具体的一些东西的时候，就已经是第一反应就已经是一些英文单词了，所以说就是会呈现出中英夹杂的这样一个状态。对，大家以后所有人都会变成这个脸的。对，提前跟大家说一下。然后第二个就是究竟要去做多少个实习，那个其实我觉得这个其实从数量来说也是越多越好，但肯定不可能，对吧？所以说我觉得一个就够啊、一个就够，学术界业界的东西都碰过，然后这样的话显得比较好，一个实习就够，多个实习，因为实习跟 research 还不太一样，所以实习真的是要去申请的嘛。所以这个是比较心碎的一个事情，比较心累的一个事情，因为你要走一些比较正规的途径，比如说校园招聘啊，或者是网申啊，或者是找一些内推资源等等的。所以说这个事情其实比较累的，比较耗时的，所以说一个就够啊，一个就够。然后如果是争取不到实习呢怎么办，那这还是一个逻辑啊，就主要做，反正就是做 project， 你就看你怎么做吧，你是在 research 里做，你还是在专利里做，你还是在实习里做，你还是在什么什么里做，对吧，还是在一个 conference， 这种 conference 是啥咱之后再说、啊、反正就是没有实习不用纠结，就是要做 project， 要做 project 是最重要的东西。然后究竟是如果去实习的话是 big name 好还是 job responsibility， 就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比如说我是去 BAT 是吧，国内的话就是 BAT， 美国的话就是 flag 就是 Facebook LinkedIn Google 和 Amazon 对吧，然后是去这个 BAT 好呢还是去一个小公司好，然后是去做一个跟 CS 相关的好还是跟 CS， 那肯定是我 big name， 这句话这么说吧，应该我觉得就是 big name 固然重要，但最重要的是你从事的那个internship 是跟 CS 相关的。啥叫跟 CS 相关的，那就是程序员对吧，不要去碰 hardware 了， hardware 其实是一条比较不火也不太好就业的路，也就是说你要是整天去做 hardware 的东西的话，那其实就是把自己的路就又绕回一个不好就业的地方啊。所以就是说你要去从事软件层面的东西，那软件层面的东西是啥意思呢，那就是 coding 对吧，说白了就是去 coding， 你 code 什么都是 coding， 你 code 移动端的东西是吧，你 code 前端 web 前端的东西，你 code 一些 java 的这种后端的这种东西都是可以的，反正就是 coding， 去做 coding 是最好的，是对 CS 申请是最有帮助的。然后就是有的人这个问题是啥意思呢，就是有的人可能是工作两三年三四年甚至五六年了然后再过来申，那究竟是体现 work experience 为主还是申请还是体现 academic experience 为主，那这个还是怎么说呢，还是 CS 相关为主吧，对吧，你 work experience 要是全是做的别的东西的话，那你体现个干啥呢是吧，那还是相关为主，相关是唯一的一个原则我觉得。然后对这个也是对吧，你如果 work not related 那就怎么办，那就自己课后，不能叫课后，这个叫工作之余对吧，工作之余要做项目，要做 CS 项目。好，这个是比较有意思的东西了，这个应该很少有人去学习或者说去想这样的一个东西，就是跟 CS 有关的 conference， 这个应该是对大家基本上很多人都是一个比较新的概念，会议。一般大家都落实到会议这个词儿就觉得跟自己没什么关系哈，但其实这个东西是很有助于申请的。为什么这么说呢，会议其实是一堆业界也好工业界也好比较牛逼的人，他们聚集在一起然后一起去开这个会，我分享一下，就是牛逼的人前来分享我做了什么牛逼的事情，不牛逼的人前去聆听我看看你做了什么牛逼的事情，对不对，这个就是会议的本质。那么会议这个东西呢，其实是你要是说你想真的 expect 自己去学到什么东西的话，那这种事显然是不切实际的，因为会议其实可能也就短则一两天，长则一周，最长的可能有两周的会议，但是非常非常少啊。也就是说短短的几天的时间，你说你想学会一门技术，或者说你想只是通过听来学会某一些知识，那其实是不切实际的。那最重要的是在会议上去开开眼界，看看牛逼的人在做什么牛逼的事情，然后让自己，因为牛逼的人他们都是在业界工作短则三五年，长则十到二十年的人，那这样的人他去做业界的这样的一种分享的时候，其实是站在一个比较高的这样的一个高度去俯视整个领域，然后给他分享，给你分享，给大家分享一些业界的这种经历，或者说学术界的这种经历啊，这种经验层面。所以说他的那些言辞或者说措辞其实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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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的用于写 PS 的原始素材
这个我应该之前也跟文艺说过，但是可能他那个没有时间去做这样一件事情吧。反正 anyways， 反正我的意思就是那些东西是非常好的原始素材，你听到的好词好句全都是用于写 PS 用来包装用的。你自己是通过，当然也可以去查，对吧？比如说知乎是个好地方，对吧？知乎是个好地方，你是可以查到这些比较对于领域的比较高端的比较到位的这种理解的。那知乎这种东西大家所有人都在查，那你如果是想真的自己去通过自己的亲身经历去获得这样的一份感受的话，最直观的感受就是来自于会议，去看看那些牛逼的人在做什么牛逼的事情。所以说这个是一定要怎么说啊，既然是他们那些金叫什么，就是金句子吧，就是他们说的那些好句子，既然都是很好的 PS 素材的话，那应该怎么办？带个录音笔，对吧？插上一口袋里，对吧？去录音去，对吧？你去过什么地方，跟什么样的人说过什么话，然后以及你去听过什么样的 talk， 那都是被录到录音笔里的，对吧？那买个电力强一点的，对吧？别用到一半没电了。那你这个把这个全部的东西都录下来之后呢，你回去当天晚上或者说第二天你自己去整理，对吧？把那些好词好句都给我弄出来，对不对？那这个东西我之前就有两个学生是这样去做的，是效果是非常不错的，那个 PS 里边的东西写的非常漂亮。这个是会议，其实会议是分为两块的，一个就是去一个一个的 talk， 它会在不同的 room 里，那你可以去，比如说今天上午9点到10点啊，是九点开始会议，对吧？然后9点到10点有4个 talk，然后你分别在 room 1 room 2 room 3 room 4，然后你根据 topic， 然后你去进入不同的 room， 然后你去听，然后听完了之后呢，然后进入下一个时间段10点到11点，然后再进不同的房间去听，对。然后这个是会议的第一块内容，就是去听不同的人的 talk。 第二块其实就是一个就真的像是就是一个非常 open 的环境，然后大家都站在那个地方，然后去交流。所以我之前去参加过那个 black hat， 就是黑帽大会和DEFCON 是黑客的一个会议啊，是世界最顶级的民间比较偏民间的这个黑客会议。然后去参加的时候就感觉其实是有很多的人愿意跟你交流的。因为会议刚才我说了是牛逼的人去分享牛逼的事情，不牛逼的人去听一听看一看，长长见识，看看牛逼的人做了什么牛逼的事情。所以其实大家都是非常愿意交流的，哪怕你是一个学生，如果此时你参加会议的那个时间点你是做过科研的，或者你是做过实习的，那他都会对你感兴趣，他会想知道你做过什么东西，他会想知道不同的人的不同的经历，所以他是 expect 你能够告诉他东西的，即便是你不能告诉他东西，他也会很乐于分享给你他的一些感受和经验。所以说会议其实分为这两块的嘛，这两块都是非常有用的，尤其是第二块。我觉得第二块当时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我之前带一个学生，是我的一个学弟可以说是，然后他当时参加的会议叫乌云，就是天上刮的那个乌云，他去参加乌云这个会议。然后他在乌云这个会议呢，因为他是属于完全的就是怎么说照走我的路，所以说他就是他我做了什么，那么他也就是在他那个时间点他会去做什么。所以说他去参加乌云会议的这个时间点呢，是他非常有其实是有一些专利和论文在手的，所以他是带着这些东西这样的一个经历这样的一个背景参加乌云的。虽然参加乌云的时候感觉啥都听不懂，因为都是那个什么嘛，都是比较牛逼的人说一些比较前沿的东西，那其实这是不要紧的，对吧？我就说第一是有录音笔，第二其实主要是去长见识嘛，为了就是长见识，那你听都是听懂了，那还长个啥见识，是吧？所以说他去听这个乌云的会议的时候，然后就在第二个场合，就是我刚才说的大家是可以非常 open， 在一个非常 open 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 room 里去 room 里去聊聊各自的经历，分享各自的经历的。他就在那个 room 里认识了一个比较公司的类似于高管这种 CEO 这种级别的人， CTO CEO 这种级别的人，然后那个人对我这个学弟感兴趣了，然后他就觉得我学弟这个经历非常好，然后这个人呢就邀请我的这个学弟去另外一个会议去做这样的一个分享。也就是说我的这个学弟参加乌云的时候他的身份是一个 attendee， 就是一个参会者，那他去参加另外这个会议的时候，他受邀参加这个第二个会的时候其实是做一个 presenter， 对吧？是做一个汇报者，做一个演讲者，做一个展示者，去展示他过去的经历，那这就是好事了，对吧？你从一个 attendee 摇身一变变成了 presenter，那这个东西就是可以一下就有逼格了。因为受邀参加会议这个事情是特别，而且是做分享这种东西，这一下子就是特别特别特别有希望的去就是去怎么说，就是增加你的这个色彩和这个申请的这个强度的，对吧？就是增可能性的。所以就是说
这个就是会议，会议应该怎么玩，我刚才都就不能叫玩，它就是怎么就应该叫出牌方式是吧，不对叫打开方式，这个会议应该怎么打开，就刚才跟大家讲了。然后对，然后就是讲一些比较 specific 的问题。那么是 conference 和 association 是不是一回事？那肯定不是一回事。什么叫 association？ 就那些协会，比如说什么 IEEE 协会是吧 ？IEEE 是一个比较经典的组织，还有是 ACM 协会。那加入这些协会是跟会议是一回事吗？那肯定不是一回事。你是一个协会的 member 或者是 associate， 其实是并没有任何用的。那个东西我花钱也能买得到啊，对吧？我花钱买个年费，那我也是 member， 我也是 associate。那你说你加入协会干毛线是不是？你加入协会干什么？所以就是你要去参加会议，对吧？不要去弄协会，这两个不是一个概念。再一个就是要参加什么类型的会议？那肯定是 CS 相关的，是不是？那你去参加一个制药的会议干啥去，对吧？那你肯定是参加这个跟 CS 相关的。那 CS 如今炒的比较火的概念，那深度学习啊、人工智能啊，是不是？数据挖掘啊、大数据啊、云计算啊，是不是？这些东西你就去算，如果是在就你或这种比较大的城市，那肯定是这个会议的机会是有的，你就去搜嘛，对吧？计算机会计算机空格会议是吧，或者说大数据空格会议，在百度里搜，对吧？在百度里去搜看看你城市周边有没有那个相关的这种会议。其实如果是有这种会议的话，你要提前跟老师去打打招呼，因为怎么说呢，你如果现在还在学校的话，你就可以跟老师说，老师我现在要出国，我想去参加会议长长见识，我想去这个学习一下是吧，我去跟不同的人聊一聊，看我能遇到什么比较好的机会，或者是长到什么样的见识，就长长见识去，你跟老师去说。如果跟老师说的话，你可能还会拿到报销机票，因为报销机票或者火车票，因为为什么呢，老师每年都会，每一个老师都会受邀参加很多会议，但是基本都去嘛，老师有自己的全职工作毕竟，所以说他不一定全部都会去的，所以说他会，那就是机会他都浪费了，那怎么办呢？不能浪费啊，受邀参与会议，这个坑就坑给自己的人用，对吧？所以说他会首选会让自己的 PhD 或者自己带的 Master 去。我是说国内哈，国内的老师。那你要是提前 express 出了你这个 interest 的话，你去提前跟他打招呼的话，那他在遇到这种会议他去不了的时候，他第一个想到的就不是他的 PhD 和他的 Master， 他第一个想到的是你，所以说一定要提前去跟老师打这个招呼的。你说老师我要去参加这个会议，哦不说错了，老师我想参加一个跟 CS 相关的会议，如果有好的机会的话您可以推荐给我。您别说您能不能给我报销机票火车票，你别直接这么说是吧，你就说如果有好的机会您可以这个想的通知告诉我一下，这样的话我自费也愿意的话，如果能学校有 funding 的话，就是学校如果有资金支持的话那是最好，没有资金支持我也愿意自己掏包腰包去，比较想愿意长见识的。你这么跟老师去打招呼，对吧？跟所有的相好的老师、熟悉的老师去打这个招呼。扯远了。 What types of conference？ 对，就是 CS 相关的会议。然后就是 What to do on conference， 就我刚才已经说了，对吧？ Tech Talk， 去 Tech Talk 的话就听有什么样的前沿技术，然后听那些牛逼的人怎么去定位这个领域，怎么去俯瞰这个领域，俯视这个领域的，把那个金句子都给我弄下来，对不对？然后在那个 social 的场合，就是在那个这个大的非常大的 room， 大家去七嘴八舌的聊天的时候，其实说白了就是去 social， 对吧？就是去 social 中文是什么？ social 是啊，就是去不同结交不同的人，去跟不同的人聊，对吧？然后不要觉得我这么 low 是吧，我这么大二大三的学生是吧，我去参加会议那人谁看得起我，不要这么想是吧，你看不起的是，其实看不起你自己的其实是你自己，就在这种情况下，所以说你一定要首先看得起自己，即便自己经历的确到不了这个那种十年工作了十年二十年的这样的一个高度，但其实你只要去参加会议，别人都会觉得会对你感兴趣，然后也会愿意跟你分享一些他的经历和感受的。尤其是在那些 speaker 讲完了之后，就 tech talk 的 speaker 讲完之后，你就去跟他聊，你比如说你就跟他抓住他的某些点，比如你说我看你之前是某个学校的 PhD， 在美国某个学校念个 PhD， 然后现在回国在什么什么公司工作15年，然后你现在在做这个，我觉得你对你这个经历比较感兴趣，你之前在那个做 PhD 或者你之前是那个学校的 master， 你做了什么事情是吧，你当时做一些什么样的，你对于我有没有什么样的建议，因为是吧，然后我就觉得你这个事情可以跟我好好的这个能不能跟我好好的分享一下，就你就跟他去主动上前凑过去聊，对吧，拉下架子拉下脸来直接去问去，要不然这样怎么获得成长和提高，怎么获得别人的经验，对吧，这个而且关键会议这种场合其实大家是乐于做出这种分享的，所以不用看低自己是吧，主动上前去 reach out。
然后对吧，如果是太难了去怎么太难怎么办，录音笔啊，录音笔回来录下来，然后打成文字，然后自己一个一个去查是吧，如果听不懂的话。嗯，然后对，如果去 take advantage of， 这个就是我刚才已经讲了是吧，两块两个会议的两大块应该怎么打开方式是吧，我都说了。OK， 累死我了，喝口水。OK， 这个就是 CS project。Cross project， 啥叫 cross project？ 就是大作业嘛。大作业其实啊，哎呦，特别愁的就是在座的各位申请者，因为毕竟都是泰格的 B Tiger 学员嘛，特别特别担心的是，大家都最终申请的时候把那个学生信息系统这种信息管理系统的这种东西给我往上写，真是愁死我了。这种东西实在是太基础太 low 了，绝对是不能写的。如果一旦要写怎么办是吧？一旦要写怎么办？一定要结合起来写，比如说。嗯，我想一下怎么跟大家说。比如说你在这门课，你在 Java 课上做了一个 Web 的东西，那你在，我想想，你在计算机基础这门课做了那个学生信息管理系统，那你就完全要把这两个事给结合起来说。你既然做了 Web 的东西，那你一定会做 Web 对吧？那你把这个，你利用你学到 Web 的东西，把这个学生信息管理系统的 Web 部分，就是前端这个部分给我做出来，对不对？你把这个学生信息系统的学生信息管理系统的这种逼格给我提上去，对不对？别整天就给我用那种 terminal 的那种界面，对不对？输入一是选课，输入二是什么？看自己的 profile 等等，就这种东西就要要基本上提逼格，对吧？要把你做过的这种不同的东西融合到一起，然后一起去做这个，就做这个事。既然就是比如你做了 web， 你做了一个 web 的网页，那你就通过 web 的网页这个东西把这个学生信息管理系统。这种东西给我 visualize 出来，对吧？ visualize 在 front end 出来，对，所以这个就是在这个要嘱咐的。这个有些同学担心这个没有竞争力啊，这个自己大作业没有竞争力，觉得水水的，没有什么竞争力，那这个怎么办？其实刚才我已经解释了，竞争力没有竞争力的话，就给我组合在一起说，一定要自己去实现一下啊，是自己去实现，就自己首先。自己包装一下自己的 project， 看怎么拼，利用哪两门课或者哪三门课的这种大作业能够拼起来，能够拼起来一起去做这个事情。对，如果这是很多人的一个什么，如果都是 copy paste， 那啥意思啊？如果我的代码、我的报告都是从这个网上当的，比如说是从 C 什么什么什么，就是从那些网站上的 download 下来，然后 copy paste 进入自己的代码，怎么办？那不行，对吧？就对着重新写一遍，要不然你说这面试不就挂了吗？如果你真是 copy paste 的话，问的一些 specific 的技术点的话，啊，一些module 的技术原理的话，那就是没有办法，这个你说不出来啊，你就要出问题啊，你就是后院起火呀，对吧？自家后院起火，这是不行的。所以就是，即便是 copy paste 的不要紧，自己实现一遍，反正都有源代码了，你自己实现。有了代码你还自己还实现不了吗？那肯定能实现了，对吧？所以这个是要不能后边起火。如果是 too easy 其实跟第一个问题有点像啊，就是拼起来组合起来说。大家有问题随时在 Q&A 留言啊，我虽然不是 real time 去看，但是因为我这可能有操作问题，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必须退出这个 present 视角才能看到那 Q&A， 所以我不是实时能看到 Q&A 的，所以有任何的疑问就往上扔啊，就是大家利用积极的利用这种跟我的这种上课的这样的机会去 interaction， 因为我跟他也是说过课下是没有这样的一个就一对一的辅导的，所以说如果你有问题的话一定是通过上课的时间跟我交流。 OK， 我们继续看啊，继续看 CS contest 这啥意思？ contest 就是比赛，对吧？那比赛那种类多了，有一些比赛就怎么说，比较典型的比赛就是 ACM 算法竞赛，对吧？或者一些其他的一些，可能是一些你参与的一些编程社团里的举办的一些这种不定期的 coding challenge。 那之前我知道有一个学生，他忘了什么学校了，但是他参与的那个编程社团就是每个月会举办一个，就是其实不是严格意义上的比赛，但是每个月的任务是做15道 coding 题目，然后他们在为他们社团内部是 build 了一个 online judge 这样一个系统的，所以说大家这15个月做这15个题目，然后就 submit 上去，然后会从这个一些程序运行的效率啊，以及一些
这个算法的便捷性等等这些角虑，这些角度去考虑你的这个最终的得分。所以说有好的可能能做出15道来，然后差的可能13到半啊，然后14道这样，还有9到10道的都有。然后说如果全年累积到一个什么样的话，有奖品之类的。也就是说这种比赛或者说社团如果是跟 CS 严格相关的话，比如说你的活是做 coding 的话，你是可以去做的，你是可以去参与到这个里头去的。 contest 如果得奖的话是最好，得不到奖也不要紧。重要的是几年经历。当然如果是非编程类的 title， 就比如说不是算法竞赛或者编程大赛，它可能是一些其他的题目，比如说电子商务大赛，是吧？电子商务其实是特别像 MIS 的一个东西，所以说 MIS 的话，大家刚才也看到，我也写出来，它是对 tech 是有要求的，它对技术是有要求的。所以说如果是一个电子商务大赛，那80%是让你给做一个叫在线 shopping 的网站，那这个东西就有的写了，对不对？你不要做那种 business 或者是 policy 或者是strategy 的东西，对吧？你要做 tech 的东西，你要去做设计网站，搭建网站，前端是什么，后端是什么，对吧？然后要用一些比较前沿的技术，别再用一些比较老的东西。然后这样的话，这比赛就能写了，对吧？主要是还是那句话，得做 CS 相关的东西。然后，所以我们一个一个看。哦，对对对，这个是什么什么什么类型的比赛？那就是 CS 相关的。CS 相关的是，编程类比赛、电子商务比赛里的 coding 的部分。然后以及还有什么比赛？我想想，还有什么比赛？比如说。什么网络工程大赛，能有意思吗？或者一些其他的，就是这种东西，一看就是带有明显的 CS 色彩的啊，你自己去搜，自己去看。可这个等级也是不一定的，就是校级的也好，院级的也好，然后省级、国家级的也好 ，anything 就是什么都行，都可以，就只要是个比赛 ，coding 相关的就去做。然后如果是没有奖的话怎么办？那当然是不要紧啊，有奖好，没有奖也不是就不写它了，对吧？比赛的经历是比较重要的，你怎么设计的这个网站，即便是个网站经常容易down，但是那你就别写它经常容易down，对不对？别写好的部分，你写有比较 friendly 的 UI， 写用了比较多的 JavaScript 的东西，你后端数据库用的 MySQL 或者是什么MongoDB 这种东西，对吧？那你这个前后端的这个交互是什么，那你使劲去写一写这种东西，你不用提奖的事儿，对吧？不用提奖的事儿。然后就一个是参加个人的比赛还是团队的比赛，那这个也是其实是无所谓的，就是重要的，因为不管是个人的比赛还是团队的比赛都是有的写的。团队的比赛能体现 teamwork 的精神，那 individual 能够体现出这种 independent problem solving 的能力，所以说都是好的，如果有的话那就都是最好的。但是你不要说为了体现，就是说怎么说呢，就不要太不要看这个比赛是团队比赛，那框框如果就使劲写团队的东西，就是说如果是即便是团队的比赛的话，也是要有个人的 part 的，就是个人的 part 和团队的这种协作是同时要去体现的，就是说也要体现 individual 的这种 contribution， independent 的这种 contribution 和这个团队的这 collaboration 的，对吧？ OK， 然后这个就是证。哦，对对，我想想，对对，就比赛，就比赛我也漏说了一个，就比赛其实是可带 project 也可以不带。比如说算法比赛，可能那个东西是一个一个的 online 的一个 coding challenge， 那它其实不是一个 project。那这种东西呢，你不要一直做这样的比赛，对吧？我之前带一个学生，南京大学的，一直在参加 ACM 竞赛，一个大 project 都没做过，愁死了，都不会写材料，都不知道怎么写材料。所以就是当时的事后做出来的东西肯定就是要做了很多项目嘛，对吧？那你别一个劲儿光参加编程比赛，是吧？这种跟项目相 project based contest competition 也是要去参与的。然后 certificate 这个其实是啥意思呢？这个其实是很多人不太推崇，其实我个人也并不是说多推崇它。这个主要是什么呢？就是如果你有的话最好，没有的话其实也无所谓。业界的比较传统一些领域的公司可能会比较重视，比如说 Oracle 它是自己有很多这种认证的，对吧？大家可以去查 Oracle， 应该是有 Java 认证的，还是有一些数据库的认证的，还有一些什么乱七八糟的好多好多认证。那这种 certificate 是考了之后是可以 demonstrate 你的这种能力的，但是大部分人由于是没有嘛，所以我觉得这个即便是有了也不会说增加那么多的分，就是因为毕竟怎么说，这个还是要花钱去考试的嘛。考试有的根据证的不同，考试的形式也不一样，有笔考，有机考。然后反正
反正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有就好，没有的话，如果也不用特别的去想我究竟接下来应该考什么样的一个证。但是只是跟大家说一下，这个东西是在这儿的，它对申请的背景的提升，如果是 project based 的话也是有帮助的。然后特有趣的问题就是 fail to pass 这个问题应该怎么去应该怎么去体现这个在申请当中能体现出来这样的一个事情。那肯定就不要提 fail to pass 啊，肯定说你在 in progress， 就肯定说你是在准备考这个东西，你已经会了什么什么东西，你已经做了什么，为了这个考试做了准备，你的 background 已经 build 成什么样子了，对吧？你不要提 fail 啊，对吧？不要提 fail， 扬长避短。下一个是 CS Exchange， 这个就是 Exchange， 就是交流交换经验。一般这个时间点也是集中在两个时间点比较多，就是 Summer 和 Fall 可能会比较多。之前带的学生 Summer 的话就去做 Summer Research， 或者是去做 Summer School， 申请 Summer School， 然后申请 Summer School 的时间点和申请 Summer Research 的时间点都是 Right Now， 都是现在就要去申请的。然后这个的必要性其实也没有说怎么说呢，也行吧，但是怎么说呢，你要做好花钱的准备，是吧？这个不是说这个用人民币计算的话不是几千几百块钱的事，是几万块钱的事。所以说这个东西有很多人其实是愿意去做的，就是因为它是美国的一段经历。那你通过 summer school 的 course 的学习也好，通过 summer research 的 research 经历也好，你都是去 approach 教授，对吧？ approach 教授的目的就是为了拿推荐信。那么中国大陆申请者的主要的劣势其实就是他是得不到来自美国本土老师的认可的。那么美国本土是特别认可自己本土的这种 CS 教育的，也就是说如果美国排名70开外的学校或甚至100开外的学校，他甚至就都会比咱们的大陆本科有用。这个是没有办法的，因为美国毕竟人家美国自己的教育肯定要照顾自己在美国接受教育的学生，他会比较相信美国的这种教育质量，自己的教育质量。所以说我们去做 summer school summer research summer 什么什么也好，或者是 fall 的这种交换，长期的这种交换，比如之前我有学生去塔木交换去那个塔木交换，然后交换了2016 fall， 对，这个 semester他去交换，然后学了一些课和做了一些项目。然后那其实这种东西都是为了增强自己的美国色彩，证明自己能够，首先第一能够 survive 在这个美国的这种教育体制下，你能够 survive 下来。因为美国的名校的这个 workload 这个是挺重的。比如说 CMU 的话，那 CMU 可能怎么说呢，在刚才还跟文艺在聊这个事情不是文艺，是跟另外一个学生，对，就是对，当然跟文艺也聊过。反正就是我的 point 就是在 CMU 的话，你凌晨一点到凌晨两点，就是反正 CMU 的晚上是每隔半个小时是有一个校车的，从晚上6 PM 六点开始，一直到第二天清晨的6 AM， 在这12个小时内，每半个小时会发一个车，那个车叫 escort 的意思是护送的意思。然后那个校车在这一段期间 run 的这个校车，这个叫 escort。然后 escort 每半个小时一班，那什么时候回家的人最多呢？是一点到两点期间回家的人最多，也就是说凌晨一点凌晨两点大家放学回家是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说其实如果是在一个比较好的学校去做这种学习的话，是非常非常困难的，是非常非常的辛苦的，作业是非常非常重的。就比如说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一周有多少，一周就是自己清醒的状态是多少多少多少个小时。比如说我算你睡觉8个小时的话，那你24减8是16个小时，对吧？你16个小时是清醒的，16个小时乘以16小时还要再减去你走路啊，然后吃饭啊，然后一些跟别人聊天的时间，那这可能你的工作时间可能就是或者说学习的时间可能应该是在8个小时左右的。那8个小时乘以7等于56个小时，对吧？8个小时乘以7等于56个小时，56个小时是你就是能够认真静下心来学习或者说工作的时间。那么这56个小时用来写 CMU 的作业是不够的，这就是这样残酷的一个事情，就是你基本上除了吃饭和正常的放学回家上学回家不是上学这个去学校的路上这耽误的时间
反正基本上其余的一切的时间，一切一切的时间都会用在写作业上，包括周末。在 CMU 没有什么周末的概念，然后反正就是去一直在写作业，狂写狂写狂写，怎么写也写不完，然后每天都在赶 due， 每天都在赶 due。反正就是首先，所以我说怎么跑这儿来了，反正就是首先哦，我想起来我为什么说这了，就是首先你去这个去做申请这个 summer school 也好，是做这个 summer research 也好，是首先是能够证明你是能够在这个环境下 survive 下来的，对吧？尤其是在这种名校的这种氛围下，你能够 survive 下来的。嗯，然后其次就是如果你真的做出来的成果的话，或者说真正引起了老师的注意的话，他如果给你写了推荐信的话，说明你一定是有了一个 achievement， 不管是 course 的一个 achievement 还是 research 的一个 achievement， 那你肯定是有这个东西的，那相当于你是 succeed 了，对吧？所以说首先 demonstrate 是你的一个 survive 的能力，再一个就是 succeed 的能力。所以说这个是为什么那么推崇 summer school summer research 和美国的这个 exchange 的这种经历。嗯，扯远了。嗯 ，OK， 我们看一下，那这个交换经历跟夏令营是不是一回事呢？那肯定不是一回事啊。夏令营你看一下那个 schedule 你就知道了。夏令营的话，基本上就是游山玩水、走马观花，最多是有 campus 的这种 visit， 而并不是实地的去学习和跟着老师做项目。所以说 camp 的话其实用处不大。我之前就参加了的是一个 camp， 嗯，虽然我最终也写到申请材料里了，但其实用处不大。嗯，反正还是 exchange summer school。和 summer research 比较好，不要参加 camp 虽然便宜，但是不要去。OK， 这个的意思就是我究竟是选择什么学期，是 spring fall summer winter， 究竟哪个时期去做这个 exchange？ 那这个还是根据自己的 availability， 对吧？如果你现在大二的话，或者说你现在大三的话，那你可能会选择接下来 fall 的学期，或者说 summer 的学期去交换。这个还是看自己个人能申请到什么样的一个机会吧。而且关键大家来自不同的学校，每一个学校其实是有这样的交流交换项目的，所以说还是看你这能够 reach out 到这些机会，他们究竟落在了一个什么样的 time slot 里，那你这样的话再去选，对吧？其实没有一个严格意义上的说 fall 的就好，或者说 fall 的不好， summer 的好， summer 的不好，就没有一个严格意义的上说这样的一个问题。嗯 OK， 这个就是一个比较 tricky 的问题了，就是比较不太好启齿的问题。所以说这个东西就一定不要在开始的时候再去 reach out 老师的时候就说，老师我想要推荐信，就不要直接这个样子去说，一定是 你有了一些 achievement 之后你才能拿事实去说话。你就说，老师你看我这个表现我自己认为我还是可以的，然后你看老师你愿不愿意帮我写一封推荐信，我接下来想要申请美国的学校。对，然后一定要确保自己不会去黑腿，就是不要去 request 一个黑，就什么意思呢？之前有一个学生啊比较惨，他去在 Stanford 做的 summer research， Stanford 的斯坦福大 S 是吧，这个屌啊，就是比较不错的机会，但其实他那个老师写的是一个黑腿，这个是特别特别惨的一个事情。其中他虽然最终去了普渡啊，他去了普渡是一个不错的去处了，但是他那个老师写的黑推他也是事后才知道的。为什么会写黑推呢？他当时在实验室实习的期间，不是做 research 期间，他在实验室中午的时候 take a nap， 就是他睡觉了，他在趴在桌子上睡了大概一个小时。他不是一个有午睡习惯的人，但是他就是在某一天选择了这样一个事情，他就说，他跟我说他就睡了那一次，然后结果他事后知道这个他的教授非常 piss off， 非常对这个事非常不满意，然后所以这种写那个推荐，因为在教授的观点，因为教授就是 PhD 也好 summer research assistant 也好，是教授请过来的搬砖的，是吧？你搬砖的一个在我的 lab 里睡觉，那就成何体统？他是这样的思维，你知道吗？他是这样的思维，所以说我把你请过来不是让你睡觉的，他是这样的思维。所以就是这种东西咱中国人可能觉得很正常呀，我下午能提高效率啊，你为什么不让我睡，是不是？你为什么不让我睡？那美国人思维不是这个样子，而且美国人都是没有午睡习惯的。比如说你去 Google、Facebook， 你就基本上看不到午休的这种房间。对，所以说你要是想睡觉怎么办？去车里睡，对不对？买一个车，你去车里睡，或者你去朋友的车里睡，反正不能在 lab 里睡，不能在工作的场合下睡。反正美国人特别忌讳这个东西，所以就是你就要确保自己的这个推荐信不是黑推啊，你不要得罪老师，你不要做这种出格的事情啊。对，然后一定要是做有 achievement 之后再去 request 这个 recommendation letter。OK， 这个就是要不要申请 summer school， 这个也是因人而异吧。嗯，
现在申请，但是现在可能申请可能是需要语言成绩的，如果你没有语言成绩的可能就不方便申请，但是申请 summer research 是不需要语言成绩的。 visiting student 这个就是怎么说呢，就是申请也行不申请也行，我觉得对。然后就是 visiting student 由于它跟就是 exchange 还是不完全一样。 visiting student 就是访问学生，就是说是走接办的签证，然后如果是 summer school 的话走的是 F1 哈。visiting student 的话就是你不一定会去真正从事很多东西，我是这样感觉，但也不好说，其实也是 case by case 的事情。因为 visiting student 跟 visiting scholar 其实是类似的，因为你是一个访问者嘛，你是一个 visitor 说白了，所以你是一个 visitor 的话，他不可能把特别核心的特别重要的特别 engineering 的东西交给你做。不过这只是我的一个 assumption， 就不是说我也认识个别的一些 scholar 和 visiting student， 他们来美国之后做了很多活儿，也存在这种 case， 但是我总感觉 visiting student 不会让你去，因为毕竟不是 research assistant 嘛，毕竟不是 research assistant， 所以还是看这个机会究竟是一个什么样子。所以说你要申请 visiting student， 你要问清楚对方院校是不是，我这是做 visiting student， 我是去干什么去，对吧？我只是去做一个旁观者呢，还是说我是有很多 hands on 的东西，是吧？ hands on， 美国人特别喜欢这个词儿，大家知道这个词儿吗？ hands on， 就是我打在这儿啊， hands 杠 on hands on。美国人是特别喜欢这个东西的。OK， 我看到三个问题，我先回答一下。哦哦，两个是那个一，刚才测试音效，一个是兔母狗申请的吗？是这样，没有 summer project， 我相信你说的是 summer research 啊。我相信你说他因这个同学比较 concerned 的是他是土木背景，然后就是非说白了是非 CS 背景，能不能申请 summer project？ 那是可以的呀。你看那个我们那个时间表，那个时间表上。时间表哪去了？在这里。你看这时间表 ，Project 1到 Project 4是不是4月22日？我记得文艺是4月份才开始申的，所以说你做了两个 Project 的时候，比如说你到4月7、8号，或者说你做到4月中旬的时候，可以自己再去投啊，对吧？你那个时候其实就是有 Project 经历，泰格的项目都不错的，比泰格的项目都很好的，所以我觉得，你做了这些项目之后，你简历就有东西写了，对吧？你就不是信息学生信息管理系统了，对吧？学生信息系统管理系统今天被我黑完了，反正就是我的判断就是你不管是什么背景，但你主要能在你的经历中体现出这个你的这个 CS 经历，那你就可以去申请 CS summer research， 对吧 ？OK， 回到48页。OK， 我们看最后一个，就是 extracurricular， 就是这个课外活动啊。这个就我刚才说，大家都不要做啊，没什么用。除非申请 MIS， MIS 的话还有点用，因为 MIS 比较重视 leadership、communication、negotiation 这些东西。所以说，但申请 CS 的话就没太有什么用了，除非你做的东西是 CS 相关的 activity， 比如说什么呢？课外活动，我想想啊。就比如说你参加那个志愿者是 CS 的一个 conference， 你是在那个 conference 做志愿者，对吧？或者是你是参加的那个 CS 的一个线下的 meetup， 美国叫 meetup， 中国对应的叫什么呢？中国对应的叫，就那种类似于经验交流性质的那种论，跟就是几个人，就是一般可能也是在校园中会有这样的一个东西，就是大家一起聊一聊 CS 的这种业内啊，请一些牛逼的人过来啊。然后讲一讲，就牛逼的人可能是老师，可能是一些校友，也可能是一些同学，反正就是请他们过来做一下这种分享，然后就这种东西，对吧？然后那这种东西也是有必要参与的，那是因为长经验长见识嘛，对吧？然后这个金句子就可以用到 PS 里，对吧？然后有些人问我升月什么什么十级，是吧？我体育我之前在体校念体校的，我参加过军训，或者说我参加过军校，我在部队里的干过，是吧？我是跳舞什么八级十级，我练钢琴八级十级，我这个 party 是党的意思啊，我入党了，我是5年的党员了，是不是？有没有用？我感觉没有用，一个都不要写，一个都不要写，什么没什么用的。然后这个 US relatives 和 families 和 friends 有没有用？我觉得也就有用也是一句话的事儿，就是我有一个亲戚，我有一个朋友在哪学习，他告诉我这个 program 很好，也就这一句话吧，也就只能落实这一句话了，所以其他就不用提了。
你找亲戚朋友这些真的在申请材料中，因为申请材料中写的是什么？学术和业界的经历，对不对？学术的经历就是学术和业界的经历，说白了是什么？说白了是 project， 对不对？又回到了 project。然后，那个你要做好了 project 体现出来，对不对？那你说你亲戚能给你带来什么 project 呢？对吧？你跟他聊，你能做 project 吗？你不能吧，对吧？所以就是，没什么太大用，也最多一句话的事儿。OK， 如果这个就是 non-CS special degree 的话怎么办？如果是学 business、学 arts， 甚至学土木的、学医药学的、学什么生物的，那转 CS 有没有可能？那我很肯定的跟你说是有可能的，对吧？你还有八个月的时间去扭，对吧？去扭转你的这个劣势。八个月的时间是可以做很多 CS 项目的。我去年接了一个北大的学生，北大的学生学什么来着？学地震？哎，不是地震，地质学。对，学地质学的，还不是地理信息系统。那地理信息系统还好点是吧？还带个信息系统这几个字儿，那地质学就是研究地震那些东西的。哎呦，把我愁的不行，啥也不会，操系统是什么玩意儿都不知道，把我愁死了。然后当时，就是我跟他说，不要紧，你选课是吧？然后就把课程，我就你那个就是给大家看的之前那有一页 slide 是课程体系那个，你选那上面的课程，他在北大就去学，吭哧吭哧学，学的把他也是累个半死，然后。但是学到最后呢，他发现自己 survive 下来了，然后就争取到了一个百度的实习，是做 Hadoop 的，所以这个就很好，是不是？然后把我高兴得不得了，然后反正最终看到那个效果也是不错的。然后他 PS 当时写的全是 CS， 一个地质学的学生写了1800字的 PS， 然后最终我还需要和他一起删 PS， 那这就是非常不错的了，对吧？这就是非常不错的一个状态了。所以这就是扭得过来，他能扭得过来，你也能扭得过来，对不对？然后 gap year 要不要 gap year？ 那你扭得过来你就不用 gap， 对不对？你扭不过来那你就要 gap， 这个也没有什么好考虑的，就是没有什么好谈的。反正就是你要这么想啊，你申请的是 CS master， 对不对？那是一般情况下传统意义上来说，什么样的人申 CS master？ 大部分人还是 CS undergrad， 对吧 ？CS 的这个本科生，对吧 ？bachelor， 那他们去申请这个 CS 的这个 master， 那你要跟他们竞争啊。那你说你拿土木的、生物的，对吧？项目去怎么跟他们竞争，对不对？那你此时拿不出 CS 项目，那你肯定要 gap year， 对吧 ？OK， 这个就是怎么评估自己的背景，究竟 strong 不 strong， 究竟 ready 不 ready 去做这样的一个 master 的申请？我觉得是这个样子，就是怎么去判断你 ready 不 ready， 就是，OK 啊，是不是在 lesson 2里啊？那个，我给你看下 lesson 2啊。我这个脑子比较跳跃。OK， 我们提前看一下 lesson 2 slides。这个地方你应该看看什么叫好的，什么叫 ready 了。你看这个同学的这个简历，你看看这个地方哪有学生信息管理系统？又被我黑了一次，哪有信息管理系统？反正就是这些东西，其实你现在大家可能好多人看不懂啊，可能好多人看不懂，但是不要紧，我给大家看的就是这种感觉。你要给我拿出来好一点的项目，对不对？你别只是用 Java 写了，有些人那个 BulletPoint 怎么写？学生那个又是学生，就拿学生信息管理系统举例子啊，写第一个 BulletPoint 写啊，我做了这个那个什么什么注册模块，那个退出模块啊，什么课程模块，然后就学生信息模块，然后第二个 BulletPoint 写什么？啊，写就是我那个每一个模块具体是怎么做的，比如说那个课程模块有课程的属性，包括课号、课名，什么什么什么，你懂我的意思吗？就他写的是这样的 bullet point， 这样的是，那这样哪行啊？是不是？真是愁死了。那我是发愁的愁啊，不是那什么，反正是这样是很愁人的。那你要写出这样的简历，再给大家看一下简历，是不是？你要写，哎，这两个是不是一个简历啊？啊，对，比较像啊。啊，这个真实信息都被我隐去了啊，这都不是真的啊，这都是随便弄的一些东西，我是说这些公司的名字或者说项目的名字，都经过我改动过，反正就是我的 point 就是你得多做点好东西啊，这个是 data analytics 的还是我看一下，OK， 反正就是你看大家用的这些，用的这些东西就能感觉到这东西都很好，很不错，对不对？你就简历要好看一点是吧？你别整天学生信息管理系统，没有黑个体无完肤。然后那个我看到哪了 ？OK， 我看一下大家有没有问题啊？把它退出去看。OK， 大家没有问题，
行，我们继续。继续。OK, your to-do list, 你要干什么？你听了这么多东西是吧？我给大家，哎呦，不好意思，给大家过一下应该做什么事情啊。第一个是 GPA 是吧 ？GPA 这个有些人已经无力回天了。我的意思是，他可能已经毕业了，GPA 改不了了，这个事儿比较愁人。但如果你是比较，就怎么说，你还有机会，你还是处在大二、大三这样的一个状态的话，你是有能力提高自己 GPA 的，提个0.01是0.01是吧？提一点是一点。如果是 low 的话怎么办？如果自己有很 low 的 GPA 怎么办？那要不要写考虑一下 major GPA？ 那肯定是要考虑的。那 major GPA 的话，其实这个是比较模糊的，没有说，就是因为美国没有人规定，你 major GPA 是什么？一般 major GPA 的意思就是专业课 GPA 嘛。那专业课 GPA 其实是我们可以自己去定义的。比如说你数据库考了60分，是不是？数据库虽然是 CS 的专业课，数据库虽然是 CS 专业课，但如果你考了60分的话，那你就不要说自己的数据库，你就不要算嘛，对不对 ？Major GPA 是可以自己去定义什么是 Major Course， 然后什么是 Major GPA 的。所以就是你如果是数据库的课 low 分低的话，那就不要写了，对吧？不要把它加入到 Major GPA 的计算公式里去算，对吧？让自己你本身 GPA 就低了，那你还把 Major GPA 再弄低了，那这不是傻吗？是不是？那你对吧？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叫自己救自己啊，不要自己黑自己。然后第二接下来这个 alternative 应该怎么做？就是因为我的意思就是这个，如果真的 major GPA 真的是也是无力回天的话，那应该还有什么东西能够弥补的话？那如果你排名好的话，那也可以对吧？因为有的专业我知道，我们之前我们学校我当时有几个专业给分给的都特别低，75分就可能是高分了，所以这种就比较坑爹，是不是？那这种比较坑爹，那这个呢？这样的话，那就写一下 ranking， 这样的话可能，然后再写一个 explanation letter， 这个之后给大家看啊，就是解释一下 GPA 分低。然后如果是这样的话 ，ranking 如果也不行的话，比如说 ranking 也是差的没边了，那这样的话就没辙了，只能是通过自己的 PS 里写出，还有 CV 里展示出比较不错的项目，这种项目经历，然后来够证明一下自己的这个能力是在哪儿的。虽然自己 GPA 低，那是因为自己贪玩了，是不是？但自己能力是在的，自己痛改前非了，以后要好好学习，好好在 master program 之日好好学习，对不对？这什么意思？我看。对，就是如果本科不是 CS 专业的，那不是 CS 相关专业，那我的 GPA 是不是不重要了？是不是从此可以过60分万岁的生活了？那肯定不是的，因为 GPA 是啥意思啊？GPA 可以去证明你的这个申请的这个能力是高还是低，就是说错了，是证明你的这个学习的能力是高还是低。那如果比如说你虽然是学土木的，学生物的，那你如果你 GPA 弄了个 1.0， 是不是？那人家直接就是 question 你的 learning ability 啊，对吧？直接 question 你的是这个东西，直接就发生了质疑，这个人是不是脑子有问题啊？那如果脑子没有问题，怎么会考这么低的 GPA？是不是？那你是正常人，你也会这么想，对不对？你也会觉得他有问题，所以你说这还怎么活？是不是？所以就是你不要因为自己 undergrad 不是 CS 你就不学了，是不是？那不要这样子啊，就是自己搬起石头砸自己脚。然后 ，OK， 有的学校比较坑，我们学校之前就没有，反正没有 GPA， 这种比较坑，那只能自己算，是不是？那自己算的话，选一种自己对有利的算法吧，就是对自己有利的算法。有一些算法比较严格，比如说什么。我现在都忘了那些名字叫啥了，反正就是选一种比较自己对自己有利的算法，那种分高但别高得太离谱，是吧？别平均分75，比我 GPA 算出来个 3.9 out of 4.0， 那这种就太假了，对不对？平均分75怎么算也算不出来你 GPA 是 3.9 啊，对吧？所以自己一定要这个好好去想这个问题啊，不要造假，造的太那什么，就一定要 make sense， 就一定要 make sense， 可以适当的选一种比较提 GPA 提的比较大的这样的一个算法，但别提的太过分啊，要不然就太假了。OK， senior GPA 重不重要？就是大四学期的 GPA 重不重要？如果因为申请的时间点大部分人是大四上，那可能大四就不是太重要，但是有个别学校会要求提供大四的成绩单，所以说这个还是别太差啊，60分可能有点低，至少保个75吧，我觉得，大四的成绩别太差。究竟是用4.0还是用5.0？那我觉得是4.0的多，4.0和4.3的多，5.0的少，我觉得，5.0的少，所以就还是都统一为4.0。
哦，这个是单独拉列出来一个，什么这啥意思 ？Last 40 hour, 60 hour 这个，这个事儿是在网申系统里有的时候会问，这个 hour 其实是指的 credit hour， 就是学分学时那个hour， 所以说这个的意思就是你最后四十或者最后六十的那个学分对应的是 GPA 是多少，那这个就没有办法去造假了，对不对？不能叫造假，我们不造假，我们是诚实的宝宝。然后那个。四十和六十的话，这个就是，你自己只能去算一下自己最后的，截止到目前为止最后的那四十学分或者是六十学分学的课程对应的 GPA， 嗯，这个不要乱，不要乱写，要好好写，要就算准的。What if F？ 这个就是挂科的咋整？哎呀，这个如果能重修是最好的，重修不了的话，一定要解释呀，一定要解释自己，比如说有了个 car accident 呀什么。你懂我的意思吗？就是写写一下自己一定是有原因的，要不然直接也是会遭到质疑。对 ，OK， 这个是压力托福。哎呀，这个是两座大山呢，很多同学可能比较愁啊、首先回答问题 ，GRE 还是 GMAT 的？那肯定是 GRE 是吧？就让 GMAT 不用考虑了。然后 GRE first， 托福 first， 因人而异。这个东西，我是陷入了一个比较 twisted 的状态，就是我当时其实 strategy 不太好，就是我就是两个手，就是两边两头都想抓，所以两个都没考出来，所以就是考的都不太好，所以就是考完托福考 GRE， 考完 GRE 考托福，考完托福考 GRE， 就是一直陷入这样的这个死循环的状态，所以就是不要这样子做。如果我觉得，如果是从攀登高峰这种角度的话，那就先托福加GRE吧。如果你觉得你先搞难的，再复试简单的，那就先加GRE的托福。这个真的是因人而异，没有办法给统一的建议。我是建议大家在今年6月31号之前把这些东西都搞定。嗯，原因也是因为下半年其实要开始准备不少跟申请本身相关的东西。对，然后。反正大部分人都是并行的，就是既在学着习，又在做着项目，又在考着托福和GRE，不是只有你这个样子，所有人都是这样过来的。所以说你不要愿就是哭天抢地的，就是压力很大或者怎么样，因为所有人都是这个样子的，你不是一个特殊的，所有大家都是面临着同等的压力，所以此时谁心态调整的好，谁其实就能够更加的轻装上阵吧，对吧？所以就是一定要把这个心态摆好，所有人都是并行的，所有人都是在做 multiple 的事情的，又要学习，又要考试，又要工作，然后又要做项目，然后又要考英语，然后这个就比较有趣了，究竟是300、301、400还是90、95、100？那肯定传统意义概念都是320和100啊，其实是这个样子。来 CS 读 master， 来读 CS master， 其实啊，怎么说呢？就是。GRE 没有 GRE 托福不是那么的重要，因为它比较重视的是你的一个engineer 的能力，就是 engineering 的能力，就是说你 coding 的能力是特别重要的，所以说一定要去好好做项目嘛。托福 GRE 的话，争取考到100和320，这个是大部分中国人的一根线，也就是说你低于320和100的话，是不是说学校就会把你扔了？是你会被这些申请者给比下去。就因为这是一个，毕竟是一个衡量的指标嘛，所以说虽然咱说句大实话，真是大实话，你托福考一百，我并没有觉得托福考一百的，比托福考110、115的，能差到哪儿去？我觉得大家都差不多。那我见过很多托福110+的来美国开始哭，那就听不懂啊，对吧？听不懂上课，听不懂那什么，那这个都是很正常的。所以我并不觉得托福一百真的比托福110或者115差很多，但是。没有办法啊，没有办法，大家都这么高，没有办法，你都争取考上320和100分啊、嗯。然后310的话，危了点险，就是有点危险。然后95的话也有点危险，反正我觉得310和95是 gap 的线吧。如果你低于310，然后低于95，这个你就三思吧，三思，你看看要不要申请。就是反正这是低的有点大，然后口语不要低于20啊，口语不要低于20。我之前认识一个106的托福。申请结果老惨了，只申请到了哥大。那虽然哥大是非常好的去处啊，但是非常吓人啊！哥大最后才来，那非常吓人，全面全是面试 ，GRE 333，托福106 ，GPA 3.78，你是不是好漂亮？复旦的，是不是好优秀的人？就收到一个哥大，你说吓不吓人？吓不吓人？多吓人呢！你说这个事儿，你说这个你就是因为托福口语95，不是就是因为托福口语那个19分，
然后很多人直接拒的时候就说，很多学校拒他的时候就说，不好意思，我们认为你口语这个叫做沟通能力有问题，我们不敢录你。对，口语不能低于20啊，要不然吓死了。然后对，然后就是什么时候去 deliver 这个成绩，那申请季的 deliver 就行，不用急。Last chance to take TOEFL GRE， 这个是12月1号，大家 mark 一下吧，12月1号，因为大部分学校是在12月和1月截止。雅思，很多学校都开始不 take 雅思了，所以说不要考雅思，我觉得，争取考TOEFL GRE，就是争取考TOEFL，不要考雅思。如果你是新加坡本科或者是，印度本科，当然很少，美国本科可以 wave 掉TOEFL的，但是，很少有人能做到这一点，就是这个就是wave 的话就不用提供TOEFL成绩了，因为如果一旦wave，you have the right to wave 的TOEFL成绩的话，那你再提供一个TOEFL 102或者105上去，那人家觉得不 make sense， 对吧？人家觉得你在美国undergrad 已经读了4年了，结果你提交了个102上去，那这有点低啊，对吧 ？OK， 有问题，我看一下。没考下来 GT 咋整？还能申请 summer research 吗？能，顺便申请 summer research 不看 GT。OK， 下一个 slide。推荐人应该找谁来写，那肯定是找自己有交集的老师啊，别一个随机的，你的连认识都不认识，上都没上过他的课，然后你就让他做推荐人，那你说交集怎么写，推荐信里写啥是吧，那肯定推荐信里要写 interaction， 要写这种交集，那交集是什么意思，就是你上过他的课程，你跟过他做过项目做过比赛，他是你的指导老师，那这种是可以去问要推荐信的，那究竟是谁来写这个问题比较 tricky，如果你的老师是美国人或者是英国人或者是什么外国人的话，八成他是自己要写，他自己要写的，而且他八成不会给你看的，所以说那如果是中国人中国老师的话，基本上不会 care 谁写这个问题，他只会要求你写了然后给他看一眼就行了，所以说你要去联系跟你有交集的一定是 CS 交集啊，别去联系一个什么心理学的老师给你写推荐信，那这不行的啊，不要要 CS 的，那跟这个有跟你有 CS 消息的老师去写这个推荐信，然后你自己去书写，以老师的口吻去书写。OK， title， 我写了一个 Chinglish， 我写了一个 nobility 的这个地方， nobility 就是牛逼程度啊，也就是 title， 因为有的老师可能是讲师，有的老师是教授或者说院长，那这种事就是他的 title， 就是他的 nobility， 对吧？怎么跟维生素似的？然后一个是 VS 这个 interaction 或者说 intersection， 就是说你跟他的这种交集，跟他这种交互，究竟哪个更重要？究竟是他的 title， 他的牛逼程度重要，还是说他的跟你 interaction 交集多不多更重要？那如果二只能选一的话，我觉得大家现在应该有数吧。来，我们现场来投个票，选 nobility 的打一，选 interaction 的打二。就是说大家认为 nobility 他是院长，他是这个副教授教授那个重要，你就打一，如果认为交集重要， interaction intersection 就比较重要，就打二。我看大家都打啥，我看看，哎呀，真是一半一半啊，真是一半一半，有一半打一一半打二的。 OK， 公布答案。公布答案。nobility 固然重要，最重要的是 intersection 和 interaction， 最重要的是 intersection， 也就是说他可以是一个普通的讲师，但是他一定要跟你有非常强的交集，因为只有强的交集了，这个推荐信才有说服力，因为比如说是一个院长，我找院长去写了，结果没有学过院长的课，我没有学过，我没有跟着院长做过项目，做过 research， 那你告诉我推荐信怎么写？来，难道造假吗？是不是？难道要编吗？那肯定不行啊！那万一发现了东窗事发了，可咋整？是不是？可咋整？那肯定是最重要的是 interaction 和 intersection。所以说，如果一个老师讲师级别，他教给你一门课，或者说教给你两门课，然后另外一个老师院长没有上过他的课，他都不认识你，你也不认识他，那肯定是选这个讲师给你讲过课的这个讲师，对吧 ？OK。General 和 detail， 这是我想说啥来？我想想，哎，我这个是啥意思的 ？General 和 detail， 我想起来了，我这个是想说，
推荐信究竟应该写成多 general 或者说多 detail 的东西，应该写成什么程度，就那个推荐信就应该怎么写啊。哎呦真是愁死我了，哎呦就是好多中介真的是坑学生坑惨了都。因为如果你去问学长学姐要来他们的推荐信来看的话，你就会被就怎么说，你可能发现不了区别，但我一看就发现了一些比较坑人的地方。比如说很多中国人的思维就是啊，很多中国人写这个推荐信的思维是这样的，就是因为中国人一旦写上英文就脑子就转不起来了。我发现就是特别容易，我不是鄙视的意思啊，就是因为的确是语言的这种 difference 导致了自己的思维的确是转不起来了。在早期肯定是谁都是这个样子，包括我当初也是这个样子啊，就是我们中国人在一碰到英语就脑子转不起来，就容易写出这样的话。比如说这个学生很聪明，这个学生很勤奋，他总是第一个来上课的，他总是坐在最前面，他总是能够最早交作业，他作业全是一百分，就整天就往这种扔这种特别软的这种例子，那有什么用啊？那你说你整天是第一个交作业的，第一个来上课的，坐在课程的最前排，那小学生不会做吗？那小学生一个小学生也做得出来啊，也做得出来第一个交作业，第一个坐在第一排，对不对？那你说你写他干什么玩意儿？是不是？他你的结论是他做了这些事儿，他很勤奋，对吗？那你写那这个东西太普通了，对不对？太普通了，小学生都能做的事情，那你干嘛写在推荐信里，对不对？还有人写，啊，这门课结课作业是一个 report， 嗯，这个学生写了一个非常漂亮的 report， 非常 well structured， 非常非常有条理，然后所以说他非常的 smart。你说你自己觉得你自己想想这个逻辑能通顺吗？然后写了一个漂亮 report 就叫 smart 了，那其他人那些学术大牛都怎么活呀？是不是？那他们那简直是飞出宇宙了，简直就是啊！所以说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一定要写具体的例子啊，那一定要是探讨具体的东西，具体的一定有一定深度的东西啊。就比如说你们去讨论，比如说那门课程是计算机网络，比如说计算机网络，那你们这种交集就不要是第一个来上课，坐在最后是最前排，第一次交作业，最先交作业的，对不对？那你就要说你们去探讨 TCP/IP 的这种协议站，对不对？你去探讨每一层协议每一层 layer 都做了什么事情，对不对？那究竟这个每一层的协议如何能这个优化，对不对？比如说其实 OSI 那个计算机网络的经典模型其实是有很多漏洞的。其实当然这个是从 security 的角度去考虑啊，其实是有很多漏洞的。那所以说这个 model 其实是有很多改进的地方的，现在有很多现成的这样的一个 research， 或者说现成的这些就是大牛去研究这些东西的，研究有些东西其实这种 improvement 是非常简单的，但它其实就是 improve 了整个的 security， 或者说整个的这样的一个这个 protocol 的 performance 是可以 improve 的。那你就要去讨论这种东西，对吧？你就说你去跟老师探讨了一下这些什么什么的 improvement 啊，然后你的思维是什么什么什么，然后老师跟你说你可以去看一下什么什么东西，然后你就说你去课后去看了什么什么东西，然后去跟老师又去做了进一步深的探讨，那这叫牛逼的事例，对不对？这叫好的事例。你说你写的那种比较 general 了，第一个来上课，第一个交作业，你说你写这玩意儿干啥玩意儿？是不是？你写这玩意儿干啥呀？是吧？那你这个小学生都能做的事情就不要写，对不对？所以说很多中国人写这推荐信的时候就完全就被英语这个东西给就憋，因为憋不出来字儿嘛，憋不出来字儿，那怎么写啊？ He's very smart， 就然后 first come to the class， 然后怎么怎么地，就写这种特别简单的这种句子，特别肤浅的这种事例，那这个是绝对绝对不要的啊！不要写这种太 general 的太肤浅的东西，一定要写比较 detail 的，比较有这种能力能够 demonstrate 你这种学术或者说这种 problem solving 的这种能力的，对吧？OK， 重不重要啊？好多中介或者说好多什么都说不重要，那其实这个东西其实是重要的。我认为如果因为推荐信，如果虽然中国就是中国的申请者的确都是自己写，美国的院校其实也都隐隐的知道这个现状啊，但是这个推荐信写好了肯定是有帮助的，所以说一定要好好给我写，呵呵，好好写，好好写这个推荐信，一定要写那种比较好的例子啊，不要写那种比较浅的例子。也就是说啊，你就如何判断你这个推荐信写的好不好呢？你就给我把它翻译成中文，你再给我翻译回中文，你就自己在那儿读，究竟是不是评价一个成年人在评价一个成年人？那你说一个成年人会评价一个成年人很 smart 的话，很聪明的话，他会说他会用他第一次最先来上课这个事儿去评价他很聪明很勤奋吗？那肯定不是啊。如果是成年人评价成年人很勤奋会怎么说？他总是能够读很多很多的 paper， 并且提出自己的这种见解，这种 insight。
对吧，能够提出这种见解。比如说其中他有一次他读完了一个 paper， 他发现这个 paper 里是有一个什么问题的，其实那其实这个问题站在我一个老师的角度看，那这个问题其实早就已经被解决了，在什么什么问题就已经被解决了，但这一个学生作为一个 entry level 的一个刚刚进入 CS 领域的学生，他 point out 出了这个问题，那就非常证明他是有自己的一个思维能力，一个 critical thinking 的这样一个能力，批判性思维，以及是有自己的一个见解的，而且他勤于思考，是吧，他盯着这个 paper 的不是只读完了就读完了，他在思考这种东西，那这叫勤奋，对不对？你不是说第一个完成作业，勤完成作业就叫勤奋了。所以说我认为推荐信写好的话是很有用的。这是什么意思？就是我过去的经历，如果不是就是我那个过去的经历，如果不是 CS 相关，或者说我的推荐人啊不是 CS 的一个老师，那这种应该怎么办？那这个就最好不要用，如果要用的话也最好能体现出 CS 的这种 interaction， 所以这个自己想办法看看怎么样才能突出 CS 的色彩。对这个就是我当时就早找啊，今天结束之后马上就去找老师啊。我当时找老师，我当时觉得因为我是专业第一嘛，然后我当时觉得那我去找老师，我是说本科专业第一，然后我找老师，我觉得我这种是所谓传统意义上的好学生，对吧？我觉得老师应该都会同意，结果还真的有老师不同意。然后那个老师拒绝我的理由是说他的工作量太大了，他说他做我推荐人可以只做三封，只给我推三个学校。结果我当时就很心凉，我说三个学校那哪够啊，一般都申请十几二十个的，那我申三个，那我就不能用这个。那个老师是我的汇编老师，那个老师是我们的一个副所长，所以当时特别想用他，我正好还上过他的课，汇编课。然后我就觉得哎呦，那这个老师我特别喜欢，特别想要，相当我关键我觉得他还比较和善，就没想到把我 say no 了。然后 say no 了之后，让我更伤心的事情，他推荐了我们专业一个中游的一个女生，对。然后我就觉得哎呀怎么这么不公平，我觉得你居然推荐一个中游的不推荐我，不过这个没有办法，是吧，老师有自己的想法。我现在也不是说去 judge 这个老师他有问题，我的 point 是老师一定会说错了，老师很有可能会 say no， 出于他自己的一个考虑，不管你觉得自己是多么适合他，比如说这个老师教了你三门课甚至是四门课，那这个老师究竟对你有多么合适也好，他都有可能会 say no。所以这个东西一定要早下手啊，老师不可能，因为老师也是如果答应对你的推荐人是要给你转发邮件的，对不对？那给你转发邮件，他如果有十个人给他联系的话，他自己都会看懵了，他自己就看懵了，所以他不想接自己的这个活，让自己这么多转发邮件的活也是完全 make sense 的。 OK， 所以早联系啊，今天结束课堂之后大家赶紧去想推荐人啊，早打招呼啊，要不然煮熟的鸭子全飞了。这什么意思？我这废，我这是写的是啥意思？我想想，想起来了，我是想说这个问题，就是有的老师不给看，就是让你老师说 OK， 你这推荐信我可以给你写，但是我我不给你看我给你写的推荐信，我自己提交，我都自己搞，我觉得这是有问题的，这是有问题的，因为。哎呦，那老师哪懂写推荐信啊？就我的意思是他哪有，就大家听了我的这个 talk 之后，就是我的这个课之后也知道怎么写推荐信了。那老师哪知道啊，对吧？老师哪知道啊？虽然他可能有技术能力，但他可能写不出来这种比较深刻的东西。就我不是说老师 low 啊，我说老师就不知道，压根就不知道应该往那个角度去写，所以他这个就很有问题，让你 waive 这个 right， 就让你不看这个推荐信，那就有 risk。有这个 risk， 三思，这个老师人选要三思。我看有问题，哎呀，有九个问题。不是九个问题，是那个什么，在读非 CS 研究生需要自己老板的推荐信吗？我刚才已经说过原则了，对吧 ？CS 的 interaction。CS 的 intersection 是最重要的，他，你的老板是，是研究生是吗 ？OK， 研究生是有老板的，对对对，如果他跟你有 CS 交集的话就可以用，对 ，OK， 继续看。
这是什么？哦，对对对 ，other info 啥意思？就是，就是自己要汇总出一些信息，提前准备好啊。这个就是 program list， 是第一个，是最重要的。给大家看一个，直接看这个吧，都打出来。这个是另外一个学生的一个 sheet， 给大家看一看啊，给大家看一看。对对，能看到。然后你看这个有点乱啊，我跟大家解释一下，就反正自己做自己用嘛，自己能看懂就行。但大概的意思就是，比如说这个人是申请 miss 的啊，主申 miss， 其他什么都不申，没有办法，就是大家选择不同嘛。我们申 CS， 反正就是这是 school 对吧 ？UIUC program， 就是 program 全称 ，program link deadline。Deadline， 然后 code， 这人用的是雅思啊，把我愁的不得了，好多学校不能申。然后网申入口，成绩单，有的是需要什么认证的，你看，我看一下啊，哎，不是认证的哪？我记得 CMU 要认证在这儿，看一下啊，认证那个词在哪？没想到，在这这个哦，只列了这个，哎，这个是什么？成绩单认证 ，OK， 有网址给大家看一下，什么叫认证？这个，大家看到了吗？这成绩单认证，也就是说。你自己开出来的英文成绩单，人家不信是吧？说白了，人家不信，人家说要你认证去。这栏是认证，然后这个是 mail， 有的要求邮寄纸质版的，所以要 mail 过去。这是啥 ？OK， 然后用户名密码我都删掉了啊。然后这个是开始用于 track 自己究竟要干啥，对自己用的。然后这个 tab 是推荐人信息。就是他的三个推荐人，然后信息我都删掉了，反正这个就是要往这儿放，对，提前存好。然后这个是他的一个成绩，反正大家不知道他是谁，对吧？所以我的成绩都保留了。他的这个加一还不错，看到吗？哎，也不能说没有多好，反正就是可以申吧，就可以申，反正可以申315。然后你看雅思考的其实不是特别理想，然后你看他成绩其实也不是特别理想。对，然后反正就是也申嘛，他目前 offer 还在等，对，然后就反正就是这些东西，就是要有往这放，提前准备好，因为一定会用到的。然后这个是用于 track 自己的老师有没有提交推荐信，那就也是类似了，对吧？所有的老师有没有提交自己的推荐信？档案号啊 ，OK， 这个就是，自己往申的时候会 generate 出来这样的一个档案号。然后这个是啥？哦，他弄雅思，我也不懂雅思是吧？我也没考过雅思，也没做过雅思邮寄，他自己弄了一个雅思的东西。对，这是啥？哦，这是我写的，这我给我之前的两个学生写的那个，就是这怎么说解释信？大家看一下啊，我把这个弄上去。这个好小啊，屏幕。OK， 我给大家一分钟的时间。两分钟时间读一下我写的东西吧，大家感受一下。来，开始读。
OK， 都读的差不多了是吧？反正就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东西，反正就是怎么说呢，这个东西啊，就是要写一下自己任何的一个弱势。比如说大家如果仔细有阅读的话，你看啊，这个同学比较可怜，是 civil engineer 的是吧，要升 CS， 愁死了愁死了，反正就是他因为他 GPA 比较低嘛，愁得不得了，然后就要写一种这种类似于忏悔信，但也不是忏悔，就是解释一下自己的这个为什么学了个跑偏专业是吧，以及对 CS 有多么的热忱。然后这个同学是真的，这个不是假的啊，就 broke my arms, legs and knees, 都给我看照片，这个是真的，他当时真的是出车祸了，所以只学了一门课程。所以这个东西是属于 inconsistency, 就是在课程上明显的有中断的迹象，所以说这里是一定要解释的，否则人家会觉得就出问题了，这一定是。所以说他的分导致也非常低嘛，然后就是要解释对吧。对，这个东西是我帮怎么说帮两个人写的。当然我之前说的这些帮是因为我们之前毕竟是做这些服务的嘛，所以说就是说我会真的会去帮学生去写一些东西，但其实现在我们已经没有这个one to one服务的，都变成这种课程了。所以说大家看到这些东西呢，不要原话照抄啊，美国的 academic integrity 非常可怕的，非常可怕的。我之前在 CMU 就是因为没有我写 paper， 我写 paper 这个写个不是 paper， 写 report 没有引用，就是我引用了文献里的话，我没有引用，就差点被退学你知道吗，差点被退学，吓死了。然后当时就是被那个机器检测出来我那个东西没有引，我不是抄袭，我就是真的是引用，没有打引号，然后没有在最后标一，然后这个是来自于哪个文献，我就没有做这个事情，忘了，因为中国其实不太 care 嘛，中国不太 care。 然后我在百度文库里当一个 download 的一个 report， 然后交上去都没有人管。但美国真的是好可怕，我大部分都是自己写的，引用了几个就被查出来没有引用，然后就说老师发了一封很长的邮件，下次我当时读的时候就没有办法平静自己，就觉得自己怎么一下子学成了都要被退学了，吓死了。然后当时就是说老师那个意思是原本上呢这种事情，这种教学事故呢应该是送到 administrative， 就是送到学院的这种管理部门啊，学院的管理部门教学部这种感觉去讨论一下你这个 case， 但我愿意非常 nice 的去认为你是忘了打引用，而并不是故意的抄袭，所以说你这个我考虑给你一次机会啊，你重新把这个作业给我写一下，我看看你写成什么熊样就大概就这意思。反正就当时我是差一点被退学，就是因为简单的很小的一个疏忽，忘了打引用，把我吓得。当时我看到那个邮件的时候，我是在自习室看到这个邮件，那半个小时我都没有办法平静下来，因为我即将就差一点把自己就逼成退学了，是吧？就因为自己的一个疏忽，就弄成退学了。也就是说，美国对于 academic integrity 这种东西是非常非常非常重视的。你要是敢用我写的这个原话啊，你就自己小心点，反正就是一定会出问题，我觉得。所以就一定要是自己写。我只是让大家找一种感觉，这个东西应该怎么写啊？不要抄，千万不要抄啊！千万不要抄，抄了就容易死，抄了就容易死，千万不要抄，真的是为了你好，你就是一定要自己写，自己写的再 low，
你找一下润色的，对吧？找一下润色机构，那个语言润色的机构，这个之后我可以推荐几个，这个那个我可以跟大家说说几个我之前用过不错的，然后大家可以去用。但是我的 point 是，你这个别人的东西真的只是看看就好啊，不要抄啊，千万不要抄，你把自己害死了，那有理儿都没地儿说去。OK， 大家针对这一块有什么问题吗？就是针对这个，要解释一下自己弱，就是不是弱弱，是不是去解释一下自己的这个劣势，有什么问题吗？有问题可以在 Q&A 打出来啊。OK， 所以刚才我看一下是不是都在那儿了。都在那个 sheet 上，大家给参考来。哦，对，还有，要 scan 一些东西，对吧？OK， 都看完了。Demo time。Demo 啥呢 ？Demo 怎么查 program info？ OK， 有些同学，不能说有些同学，或者说所有同学。都对这个英文可能不太习惯啊，我当时包括我当时也是都不知道怎么查，真是没有办法，因为谁都带着英文就看着别扭。我现在看英文，就其实我看这些东西，就是因为我在美国已经待了一段时间了，所以说我现在看英文，就英文对于我来说，我听到英文的时候，我已经脑子已经不需要去翻译它了，就是我会认，虽然它我的第一反应可能还是中文啊，就比如说如果是日常交流说话的话，我第一反应肯定还是中文，但当我听到或者说看到英文的时候，我脑子已经不需要翻译了，就是说它已经形成了一种后天的那种条件反射了，所以这是一个好，这肯定是一个好事儿，对吧？但我的 point 是在早期的时候，肯定谁也做不到这一点，对吧？这个因为毕竟语言氛围、语言环境不是这样，所以说 demo 的，所以说这个英语这个东西不要去恐惧啊，不要去恐惧。比如现在我随便去查一个学 program 的信息，我都告诉大家怎么查。大家就随便说一个，在 Q&A 给我打一个学校吧，那个打两个学校，我给大家 demo 一下怎么查。打两个学校，给我打两个学校，告诉大家怎么查 program 的信息。随便打两个，我看谁就是打上来的，我就查一下。CMU， OK，CMU 是一个。再来一个学校。大家谁想让我查什么学校的信息，就写上来。有人打 CMU， 没有了吗？只想知道 CMU 吗？是因为我是 CMU 的吗？USC 刚才那个什么，你不是已经看过了吗？怎么不看了吗？换一个有 ，OK，UPenn 怎么都选滨州的呀？滨州不是什么好地方。滨州我的意思就是没有什么特别大的这种世界级的大城市。OK， 那就查这两个 UPenn 和 CMU， 查一下。CMU， 哎呀，先查 UPenn 吧，因为 CMU 有点麻烦。那 good example， UPenn 吧 ，UPenn， 那打全程也行，打简称也行，那就打直接打这个什么呀，对吧？等一下啊，关掉，还有事。你看，谷歌直接就自己联想出来了。对吧？啊，对，要翻墙啊，不要用百度啊，用啥百度啊？就查这种东西一定要用谷歌啊，你都要来美国了，不能不会翻墙。OK， 所以说我们看到这个是UPenn 的 CS department， 对吧？在 department， 它不叫 CS， 它叫 CIS。I 是啥？对啊 ，I 是啥？我们一起看，一起找。你看 ，information science，computer information science， 对吧？所以说我们就要看这种不同的 tab 嘛 ，department 我们不用看，对吧？你看。我们在 academics 里看到了什么呀 ？Master and Doctor degrees， 我们就进去看，对吧？然后发现它其实在左边的这个树上同学也有，我们就一点点看，对吧？哦 ，PhD 在这儿，对吧 ？Master 在这儿，然后这是 Embedded System 的，这是 Graphic 的，这是 Robotics 的，对吧？这个是给转专业的人申的。哎，是转业吧？我记得是，我看一下。看到。Good point。这个是给转专业的人申的，所以说这个写材料的话，如果要申这个的啊，不要写 CS project， 你要写你没做过 CS project，
如果那些要申请 CS 的学位的人啊，CS Master 人，如果你 Undergrad 不是 CS， 那你申请这个的 Master Degree 的文书要写你啥也不会是吧？最多会点 CQ， 会点 C， 其他 Project 不要写了啊，不要写，这是完全另外一套文书啊。我们跑题了，我们跑题了。CS 对，就是 graduate program 就看到了，对吧？然后我们就看到左边展开这么多树状图，其实就是每一个 program 都有自己的 link， 对吧？我们随便看，我们这个肯定就是他家的 P， 他家的 CS 就是，哎，他家 CS 是、就这个对吧？然后我们就看嘛，对吧？这个就是看，然后这个就是一些最基本的一些信息，对吧？包括一些实验室什么的。然后你发现可能你比较感兴趣的是课程，对吧？都会学一些什么课程，然后我们就找一下课程怎么找啊。你看就在这逛，对吧？你看，哎，点错了，你逛着了，我们就找，应该是这个，对吧？这么多 courses， 嗯，前面是什么？ OK， 重新定位一下。哦哦哦，想起来了，哦，不对，哦，好像之前来过他们家。重新进哦，五系列的，大家看，刚才可能也扫了很快，没看到五系列就代表的是 graduate level， 就是研究生和博士生 level 的课，所以他把定位哦，在这定位给我定这来了。你看 Computer Architecture 吧，是不是？然后就我刚才学过，你看算法吧，对吧？这都是在我刚才写的课程底下都有的。啊，这是数学课，你看继续学习吧。对吧？人工智能，是不是？你看 image， 文艺那个，对吧？所以这个就是你感兴趣的课程，然后可能还感兴趣他就业，对吧？就业，他这儿有没有？就业，career service， 是不是？employer 就是那些雇主公司，然后你就可以知道他有什么样的一些机会 posting。 哦，这是要 login 的，那找一些 partner 在哪儿呢？ partner 我找一下 career fairs， 这就是招聘会嘛，对吧？招聘会的一些信息，所以这些东西都是可以写到 Y School 里的。PS 里最后一段是 Y School， 大家应该都知道是吧？啊，不知道也不要紧，咱之后讲。嗯，没有找到 Partner， 我看一下这边是不是在 Partner 啊？在这儿呢，嗯，在这儿。你看这不一定都在哪呢，是吧？这里没有就去回到刚才那样找。什么叫 Partner？ 就企业级的合作，就有一些可能是就是跟企业的合作项目。program， 或者是一些企业直接针对 UPenn 的学生，他会开设一些比较不错的 intern 或者是 full time 机会。嗯，应该怎么查呢？看一下，应该是这个吧。看一下。哦，在这儿呢！哎呦，真是太坑了，不清楚。你看，它是有这些 group 的，对吧？还有这些 corporation， 就是这些其实是，哦，在这儿呢，在这儿呢。our partner 找到了吧？这些就是跟那个 UPenn 有合作的一些公司，你看一下有没有大一点的公司？嗯，阿森哲，是不是？有些公司我也不认识 ，Google， 是不是 ？IBM。然后还有啥？英特尔，还有啥？哎呀，我也认不全。你看，尼桑，反正这个就是整个就是查，就是大家不要去那个什么，就是不要去，就是对英文这个是恐惧啊。英文有啥恐惧的，对吧？就是我当时其实就是有一种恐惧，现在我觉得这是英文的，我不知道怎么查。
那其实这有啥的，对吧？这就是在网站上逛嘛，对吧？在网站上逛 faculty directory， 对不对？申请 summer research， 对吧？就在这儿，然后我们就找就是 commerce。嗯，这有什么区别？这啥意思 ？institute。嗯，这没有。嗯，有没有是 learning 的 ？OK， 先我们不 search 这个 filter， 直接 go 看一下能出什么。哦，这就有了，对不对？一个一个发呀，又碰到老师，一个一个发呀。邮件在哪？诶，哦，在这儿。哦，这哦，这直接弹出来了。哦，对，我是 Mac， 所以那个直接弹出来了，对吧？直接就发。哦，大家可能没看到，反正就是我点了这个之后，是弹出了我自己的邮件的这个 app， 所以说嗯，这样能看到邮件。所以说我的 point 就是，我的意思就是慢慢逛，对吧？但比如说你实在找不到了，比如说刚才我其实找这个。哎，已经不见了 ，Career Partner 又哪去了？就那个配置，那个配置，那个就刚才在这一块有那个 Partner， 因为我现在又找不到了，那找不到怎么办？是不是？找不到怎么办？我想找一个什么东西，找不到怎么办？直接谷歌 Upenn， 比如说我不知道它叫 Partner， 我可能会觉得它叫我猜它可能会叫 Industry 的一个 Partner， 对吧？我不知道。它叫 corporate partner 还是什么？那这八成是能收到的，八成是能收到的。哎，这不又碰我，我还是本来打全称吧，有时候出不来。University of Pennsylvania。咦 ，Pennsylvania 怎么打 ？Pennsylvania 太长了 ，Pennsylvania 是这么打吧？不对，打错了。哦，打反了。你看第三个 link 就有了，对吧？所以你打的是这个，你猜它叫这个，它其实是能出来的，对吧？嗯，对吧？就是我们刚才那个 page。所以这就是都是 Y School 的很好的材料。Community 这是啥？反正每个学都不太一样啊。这是 Upenn。哎呀 ，CMU 这个就比较扯了。CMU 有宇宙里最混乱的组织结构，呵呵，自黑一下。CMU 的项目实在是太多了。CMU 的 SC， 哎呦，怎么回事？输入法还不对。CMU 的 SCS 实在是太火了，以至于大家还是不要申了，不要往窗口上去撞了。我觉得这个实在是太火了。这个基本上就是说，因为 CMU 大家先看首页啊，首页比较混乱，我就没逛明白过。哎，改版了，以前不是这样的。好吧，以前不是这样的。我已经有好久没上 CMU 这，哎呦，这就比较 interesting， 我应该怎么看那个？难道是点这个吗？新版的我都没来过。No， 不是这个。以前就在这一块有的。嗯，OK， 找不到，找不到，改版了，不认识了，伤心。那个，那搜对吧？我如果不知道它叫 SCS， 我只知道它是 Computer Science 的话，就直接搜对不对？你看。这就出来了，那这做的不好，我怎么找不到从主页上？反正这个就是 CS department 对吧？看，你多少个 master， 多少个 master， 是不是？光 CS department 就这么多，哎。现在比原来清楚多了，以前都看不懂。你看，这个就是 MSIT 下的 EBIS embedded， 这个没听过，这个我认识，有人认识，这个、我也认识。
他 mark 一下 ，EBIS 申请一下，Software Engineering 申请一下，嗯，我点到了项目都申请一下。这个，请这个 mark 一下 ，BIC 申请一下，Robotics 申请一下。我 mark 了，我说的都要申请啊。对，然后。CMU 这个，但 CMU 其实是有别的 department 的，比如说 ECE。你我在 CS 上找不到，我就去 ECE 找。你看，这里有这个，你看刚才我们看到 software engineer 对吧？但 ECE 底下也有 software engineer， 所以我就说它是很混乱，其实。那边那个 software engineer 是 Master of Science in Information Technology 杠，不好意思，那边是 Master of Science in Information Technology 杠 software engineering， 这个是 Master of Science in Software Engineering， 所以我就说 CMU 乱了，是吧？这 architecture 太乱了，它没有办法 ，CMU 这项目太多了。ECE 申请一下，不要觉得它是 ECE 就不申了啊，它欢迎 CS 的人去申的 ，SE。他家 SE 是啥？在哪个校区？我看看。哦，对，哦，那我认识，申一下，申一下，我认识这儿的同学。这是啥？还有 MBA？ 我怎么不知道这个 ？OK， 不知道，不用管，不申。对，反正就是这么去找，就不断的去找那个 core faculty staff， 那 core faculty， 这就没有那个啊 directory 在这儿，你看。对不对？就找到了，就逛嘛，逛就逛，慢慢逛。一般就是 academics， 这是还没有 academics， 就一般就那几个 tab： academics、faculty， 然后 corporate。你看 relationship， 它就叫做 relationship， 对吧？那边可能叫 partnership。啥叫 sponsorship？对不对？就我的意思就是去逛嘛，就别不敢逛，是吧？反正配置在那个地方，别不敢逛，就使劲逛，能发到一些有助于写 Y School 的材料。Research Lab， 对，你就说你想去这儿做 Lab 对吧？想去做实验对吧？我是说 Y School 啊 ，Y School 怎么写？这是啥？对，反正就是，就是逛，对吧？别不敢逛，反正也没什么神秘的，逛多了全都知道了。还有人打 NYU， 那很快速的过一下，就算了，不过了吧。就是反正没什么神秘的，就逛呗。Admission 是吧？就是 Program Admission、Academics， 还有 Corporate 的一些东西 ，Partner 呀、啊，什么 Relationship 呀、啊，什么就这些东西，对吧 ？OK。剩下就是一些论坛，这个怎么说呢？哎呦，这个太多了，其实我都不好推荐。有很多跟就业留学相关的论坛，大家都会常用，这个我就不做具体推荐。这个其实是有原因的，因为其实怎么说呢，就是我们虽然是 open to 很多事情的，但是有一些公司就视我们 B Tiger 为竞争对手，所以说他就会他就会 block 我们。就比如说大家现在可能能够访问很多论坛对吧，但有一些公司视我们为竞争对手之后，在我们公司的网络就上不去那些论坛了，所以说这个其实是挺小气的一件事情。就是有什么不能看，不能就你以为只 block 我们公司的网络我就绕不过去了嘛？那这简直就是，这不就是，那我要是想真想看的话，那我肯定是能绕过这个 IP 地址的 block 的对吧？那这个实现一个用一个 VPN 就全都解决了，那你说他这样做有什么意义呢？你说在新时代下谁不会 VPN 对吧？我就具体不指这是哪一些公司或者说哪些论坛了，但是正因为如此就导致我们也是比较
因为我们是特别倡导，对 Tiger 特别倡导这种健康的、积极的、这种良性的这种竞争和合作的。但很多公司是这样对我们的，所以就是我就不做具体的推荐了。我会说他们的这种行为我不会赞同，但是他们会有比较不错的内容和资料是在那个地方的，所以说大家是可以自己去查，大家自己去在群里交流吧。我这个就不做公开的推荐了，也是感谢大家的理解。嗯，然后我看啊。有一个人问，有一个课程挂科了，补考的申请高，想补修数据结构，延迟毕业，现在脱产学习 CS GAP， 请问老师怎么在文书？那你就如果是补修的话，补修了数据结构的话，如果不是补修了挂科的课的话，如果没有痕迹的话，就比如说体现不出来你曾经挂过的话，就不用提，对不对？对，如果成绩单没有 F 就不用提。然后延迟毕业一学期，这个完全不用多想，因为美国这边延期毕业是非常正常的。因为延期毕业的话会给人一种感觉，美国的思维一说你延期毕业了，那他就会认为你之前学分没收够，但这不是什么丢人的事情。你像比如说拿美国的本科生来说，美国的话三年就毕业的，那你修够课就可以毕业，也有三年半也有四年的。那针对四年毕业的话，啊不对，那针对三年半毕业的话，那四年毕业肯定是属于延期毕业，所以说这是不要紧的，不用。如果延期毕业的话，真不用有太大压力，这不是什么污点，在美国人这不是什么污点，对，累死我了，讲这么老的东西，老师这个有视频吗？有，这节课有 ，OK， 啊，累死我了。两节课合成一节课，反正我希望大家能学到东西，很多经验性的东西，然后总结成这样的一节课。我是觉得我已经尽我所能，在这节课里经常讲了，10:37了。虽然对于 CMU 来说不算晚，对吧？但是对于工作来说还是挺晚的了。我就不再进一步的多讲了。反正，希望大家这个第一节课就相当于是开门第一节课嘛，也是希望大家这个还有人说老师你这么可爱，你女朋友知道吗？知道啊，当然知道。我是一个，很多人说我这个什么心理年龄其实没有跟实际年龄不太符，我就是比较乐天的那种，就比较怎么说呢，就我不喜欢特别严肃，对，但是有的时候就是哎，反正这是额外的话了。反正我的意思就是，希望这门课能够帮助到大家，然后做一个比较，这个良好的开端吧。所以说现在其实是能够开始做很多方面的准备的，所以说，希望大家积极的行动起来。然后下周什么时候上课来着？忘了。周六，中国时间周六，美国时间周五，对，到时候再见，拜拜。